我是吴楠，前世身负罪孽遭了报应，今世我要做个好人，从蛛丝马迹中寻找线索，帮助姐姐连破大案。姐姐因此被嘉奖，我们搬去了更大的公租房，与刑警队长赵成龙成了邻居，我与赵磊成了朋友。小南哥哥好。难得姐姐休假，我们两家相约野餐。好了。哇，小南哥哥好厉害！走，去那边，我给你推个大的。小南转学手续办好了吧？办好了。小南啊，你跟小磊离海边远一点啊！知道了，姐。哎，你们最近还那么忙吗？老赵不爱跟我说工作上的事，怕我担心。忙啊，清案行动还没结束，连破大案做完收尾工作，署里才给放了几天假。最近有什么案子啊？有一个6月末的女孩失踪案，我本来想接手的，但是……小南哥哥，我好像挖到东西了。啊，失踪？这都8月份了，还没找到啊？这种案子特别难破，如果1-2天内找不到人的话，人就很可能被运到国外了。你挖到什么了？鞋？咱们东南亚有些国家太乱了，拐卖啊！孩子找不回来，这父母得多难过啊！辖区警所和区警署前后也查了很久，都没有线索。拉不出来，小南哥哥，你快帮帮我！我来。小敏、小吴，炭烧好了，想吃什么？下面还有东西，是连着的。是什么呀？哎呀，快起来！赵叔，姐，过来，快！阿姨，把小磊抱走。怎么了这是？怎么了？啊！快把小磊抱走！来这边，带他去远点。怎么了嘛？挖到东西为什么不让我看？鞋是我挖到的呀。尸体？小南，这可不能开玩笑，你确定吗？我确定，我闻到了，且摸到了。小敏，你带着孩子打车先走。小南，你也别在这儿。姐，没事儿，你看我像害怕吗？小吴，赶紧打电话回队，召集更多的人。我车上有警戒线，赶紧封锁现场。好。结合冰城1个月前的气温变化，以及海滩夜晚温度较低会减缓腐坏程度，这种腐烂程度死亡时间大概是在1个月左右。这个呀，要等到法医来了之后做进一步的勘查。1个月前？1个月前，就是罗珊珊失踪的时候。罗珊珊，女，6月30日下午放学后失踪。据调查，罗珊珊本寄宿于姑姑家，平时由父母接送，但当天放暑假，约定好其在外工作的父母开车亲自来接，但因学校附近大拥堵，晚了半个小时。本案最初由辖区警所负责，2天前移交总队。吃饭了，小磊，快下来，介绍哥哥给你认识。看了新案子，有什么发现吗？没什么发现，凶手随机作案，这种案子很难破的。哎呀，是啊。随机作案，监控没拍到，也没有目击证人，这样的案子神仙也破不了。脸部已经无法识别了，鞋不一样。衣物虽然已经被污染严重，但看样式也不一样。我记得很清楚，罗珊珊失踪前穿的是白色运动鞋以及校服，而她穿的是裙子以及黑色小皮鞋。离远一点，不要拍照，不要拍照。喂，署长，对，是个女孩，人有点多。孙猛他们快到了，但需要更多警力来维持秩序。小南，你干什么呢？别跑，快住手！快住手！别动！快住手！
小南，你敢！别碰！唉，小南，你干什么呢？你不怕得病啊你？怕呀，所以我戴了2层手套。喏，小南，你怎么能乱动呢？这怎么还有孩子啊？袋子里是什么？尸体吗？来这么多警察，这可能是个大案子。小南，你怎么能乱来呢？哎呀，我就碰一点点，确认一下想法。还犟，还确认想法，法医还没尸检呢，那又是你能懂的了。赶紧给我去洗手。小南，这部分就不是你能参与的了，你先去那边，等前期调查完成，我呢给你看答案，好吧？好吧。沙坑里发现的应该是凶手留下的。有事记得叫我啊！嘿，把你能的，什么都敢碰。来这边，别站着了，看看这儿。都往后退啊！都往后退。哎，赶紧收一下。对，这边也拍一张。好的。署长，情况怎么样？现在还无法确认被害人身份，凶手手段残忍，尸体已经腐烂到一定程度，难以通过面部拍照确认身份，需要详细尸检后与失踪数据库进行 DNA 比对。这么多人呢？这是个公共海滩，估计明天就会见报，瞒不住的。案件性质极为恶劣，恐怕会引起社会恐慌，必须尽快破案。是，一定尽快完成任务。我已经通知了所有正在休假的一组警员，恐怕要成立专案组。好，专案组由你牵头，先查清死者身份吧。是。DNA 检验对比恐怕要几天时间，等确认死者身份之后，我们再去调查他的人际关系。我知道死者是谁了。你知道？你怎么知道？你以前认识他？以前不认识，但……署长好。你招数不上，你躲远点吧。你怎么还过来了？我知道死者是谁了。你知道是谁？法医还没鉴定呢。你知道？你会算命啊？这不是你该来的地儿。你刚刚乱动尸体这事儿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哎呀，姐，你最近工作太忙，肯定不知道我在干嘛。来，这是什么？被害人的素描画像，我刚画的。你画的？怎么画的？尸体都成那样了，你怎么辨认的？只需要确认几个点：顶骨、额骨、眉弓、颧骨、下颌骨等。依据其面部骨骼情况，尝试复原其像，并根据其衣服尺码大小确认其胖瘦，然后画出来的。你会画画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姐，我都说了，你最近工作太忙，哪里会知道我的课余爱好？而且，你们不觉得画上这个人很眼熟吗？7、8分相似吧？档案你们都看过的。这是罗珊珊。罗珊珊？就是他，咱们都看过档案。而且我觉得，之所以衣服不同，是因为……署长，来老赵，给我看看。小南是吧？杨伯伯好。我知道你，小年纪画得不错，不输所里的模拟画师。不过我并不想打击你，你毕竟年纪还小。伯伯，您直说。那我就有话直说了，这根本就不是模拟画像，而是更复杂的通过骨骼复原项目。在法医这领域，往往需要借助3D 扫描技术，通过科学手段尝试复原，能够直接画出来并有几分相似的极少。而你只确认了一些骨骼点位。另外，人在不同年龄阶段，面部肌肉和脂肪分布均存在较大差异，例如中年存在鼻翼肥大、发腮等，婴幼儿则会有婴儿肥，青少年初期则会皮下脂肪较多，而脸型偏圆。随着中后期，骨骼进一步发育，而五官逐渐立体。而你并没有持续的参照物，仅凭着摸骨后的记忆作画，很容易受到其他影响。就比如你看过罗珊珊的档案照片，就总怀疑是她，所以你画的和她有几分相似就不奇怪了，也就肯定是她太草率了。杨伯伯，其实吧，署长，我刚刚对尸体进行了进一步观察，虽然腐烂程度不低，面部不能识别，但好在部分皮肤还算完整。我检查了被害人的双手、左手拇指以及右手拇指食指指纹，勉强完整。不过皮肤在腐烂状态下非常脆弱，接触式采集恐怕会很困难。可以拍照留底，让署里的画师过来，最好能画下更多细节。行，马上安排。
如果能够画出足够完整的细节指纹来，能够在 DNA 检测结果出来之前，更快的确认被害人的身份。杨伯伯，怎么了，小南？要不您翻个页呢？翻页？他右手拇指是保留最清晰的。你画的？刚刚画的。这怎么可能？刚刚你不在尸体旁边。我凭记忆画的，我看过，我记得。凭记忆？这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我是天才嘛，过目不忘的，没什么不可能。如果要是不信的话，可以去与尸体比对啊。对，是对的，画的真好。仅凭肉眼观察，差距微乎其微。署长，这可以用。我认为我复原的肖像也没问题，可直接做进一步确认。派人去罗珊珊家中，在她日常用品上采集指纹。从她的右手中指第2节存在细微凹痕来看，是长时间握笔留下来的痕迹。她的惯用手就是右手，我画的也是右手拇指，对应的应该会采集到很多，可以马上进行比对。老孙，来了，你带人跑一趟。还有，我认为罗珊珊之所以与失踪时衣服不同，很显然是被凶手换的。而她现在这套衣服的材质虽然已经污染严重，但我看得出来是以欧根纱、蕾丝、天鹅绒以及纯棉布料为材质，是在全球流行很多年的可爱风格羊群，包括鞋子是一套的。也就是说，凶手绑架了她后，将其精心打扮，而后再……我们遇到了一个该死的变态。会破案的。还有更可怕的。小南，你又发现什么了？这案子可能更棘手，我希望我猜的对，又希望我猜的是错的。先不说，等杨伯伯做完初步的尸检报告，我需要进一步确认。行，都抓紧吧。好，是。来，都过来。无论你是谁，你完了！我说的。虽然 DNA 的结果还需要几天才能出来，但是根据复原的画像和指纹的比对，基本上可以确认受害人就是630案失踪的罗珊珊。目前除了扩大失踪区域的排查范围，寻找目击证人，还有监控线索，我们还要老赵。我急着要，老杨给了我初步的尸检报告，详细的还有5天。根据初步的尸检报告，法医给出了凶手的 DNA 样本，受害人致命伤是在颈部，而且凶手行凶的手段极其残忍，案情重大。除了社会走访调查，我们还要对被害人的人际关系进行重新的排查。小南，不好意思啊。小南，报告你也看了吧？你有什么要补充的？你昨天要说什么来着？我认为，赵队，咱们这儿开会呢，闲杂人等是不是应该先出去啊？他是吴楠，我知道他是谁，听说市领导来这儿开会，还请他上台讲话。小小年纪，在刑侦推理上是有2把刷子，但这种案子是他能参与的吗？他以什么身份参与？合适吗？这个案子呀，尸体率先，还真是吴楠先发现的，而且他的意见总会给我们很大的帮助，署长是认可的。少拿署长来压我！当年我跟署长冲在一线的时候，你还在警校啃书呢。市长也是认可的。魏庆年，小鬼，我这个年纪，名字是你能直接？男，生于1970年9月13日，毕业于曼河国立警察训练学校。91年参加的工作，历任槟城来县巡警、槟城花园路警所警员、南区警署刑侦队刑警。05年曾前往皇家警察卫官学院进修，后历任区警署刑侦队副队长、区警署刑侦队队长，现任3龙警所所长。你还调查过我？并非调查，
经历过之前的几案，我知道我总会因为我的年龄而引发指责与排斥。为了减少这种无端的争执，我最近看了滨城警务系统上下所有人的履历，希望能与你们更好的交流。我看过你的履历，我记得而已。哼，滨城市警署各分署、警所、警站上下足有几千人，你全记得？不重要，我说我全记得你也不会信。重要的是此次案件极为重要，我希望我能发挥一些作用，让此案更早侦破。时间就是生命。我听说过，你很会推理，但本案刚刚案发，还需要……看来魏所长并不相信我的能力了。哼，小小年纪，你刚离婚，且与女儿关系不好，你急于缓和关系，对吧？老魏，你离婚了？魏总，真离了？我明明谁都没告诉你，你怎么知道？你左手无名指，从勒痕深浅及颜色判断，你本常年佩戴婚戒，而此时你手上没有婚戒，身上的衣服虽然很干净，但褶痕明显且偏小。再看你头发，你今天应该刚洗过澡。你是一个很爱干净的人，但你领带下方有一块污迹，应该是吃饭时不小心弄的。从发黑程度来看，至少1周以上。结合来看，不是巧合，就是你刚刚离婚不久，开始独居，没人再为你洗衣做饭。你一早醒来，看着经常穿的衣服都脏了，所以你不得不在衣柜里找出过去的旧衣服穿上。因为你最近几年又有发福，所以衣服偏小，你找不到干净的领带，所以你选的那条颜色最深的，至少看起来不那么脏。会议开始前，你曾在外面走廊里打电话，手机是前几年的款式，贴纸虽然已经磨损严重，但看得出来，这种贴纸流行于小学、初中女孩之间，这说明你还有个女儿，而且你很爱她。会议开始没多久，你就变得开始焦虑，有明显烟瘾发作行为。但当有人向你递烟时，你拒绝了，你在戒烟。可你刚刚经历过离婚，且办案压力巨大，这种情况下，没人能强迫你戒烟。你本该烟瘾更重，而看你气色也不是身体出了问题，所以你是主动为了谁在戒烟。这个人在你的生命里分量极重，你想讨好他。综上所述，我认为你的女儿今年应该刚好18岁，才经历过7月份高考，你们夫妻感情早已恶化，但在为女儿学业考虑之下，你决定在女儿高考结束后离婚。离婚后，你选择戒烟，是因为近几年你与妻子、女儿的关系恶化。青春期的女孩总会与父母发生一些矛盾，这一点很常见，而她之后会去外省上大学，你前妻也要一同离开，陪她去上大学。你与女儿之后就会很少见面，你担心就此疏远，所以你急于这个暑假在女儿上大学的前几月与她缓和关系。戒烟只是你要改变的一小部分，我说的对吗，魏所长？我无意给任何人难堪，但如果能通过几分钟的口舌免于长期麻烦，我只能如此。但如果有必要，我可以再说一些。小南，开会呢，别净说些没用的闲话啊！你说一下，你对这个案子到底是怎么看的？确实有2把刷子，我倒是很想来听听，你有什么高论？有2点，但很重要。第一，我认为凶手并不是第一次作案，他很可能是连环案的凶手。第二，我认为凶手可能会在近期再次作案。这种恶性案件都是要上新闻的。据我所知，近些年从来没发生过这种恶性案件，连环案再次作案。小朋友，你不要信口开河。小南，你是依据什么做出这样的判断？首先，凶手给被害人换了衣服，将其精心打扮。其次，据尸检报告看得出来，被害人致命伤在脖颈，颈骨仅遭受1次斩击，这说明凶手并非是在慌乱之下采取捅刺、勒颈或闷死等方式杀害被害人，他非常干脆。再者，尸体发现于常有人去的浅湾海滩，而且还拿到了凶手的 DNA 生物样本。在被害人失踪距离1个多月，凶手完全有时间毁尸灭迹，埋尸荒山或者焚尸，可他偏偏随意埋尸。还有，据校门监控，被害人是因没等到父母，自行离开校门监控范围，
而其父母是因堵车迟到，是偶发事件。我虽然还要对他的人际关系进行排查，但就我个人而言，我认为本案绝大概率依旧是随机作案。结合以上，凶手随机作案，手段冷酷狠毒，并不是第一次，且并不在意尸体与自身 DNA 被发现。从犯罪心理学角度，或站在犯罪者的角度来讲，它符合一个变态连环案凶手的特征。他很可能过去就做过此类案件，曾随意抛尸，曾被警方拿到 DNA 生物样本，但从未被抓到过。做下连环案后人间蒸发，直至今年他再次开始作案，依旧是随意处置尸体。我甚至觉得他是在挑衅警方，没被抓过，他无所顾忌。综上所述，我有2点建议：第一，将凶手的 DNA 生物样本连夜送去省府进行比对。冰城的 DNA 测序3天才出结果，而省府设备更先进，1天之内就能出结果。如果顺利的话，明天下午应该就会拿到凶手的 DNA 比对，来确认这是不是同一凶手所为。第二，应通知各区警署、警所、警站，近期一旦再次发生失踪案，一定要第一时间上报。据罗珊珊失踪已经超过1个多月，凶手极有可能会再次作案。我刚刚说了，时间就是生命，是潜在被害人的命。我带样本去省府，走高速的话5个小时就能到。稍等一下，小朋友，你为了让你的推理听起来没有漏洞，你在特意回避酒精问题。尸检报告写得很清楚，你故意回避。尸体里发现有酒精成分，应是被凶手灌酒。凶手可能饮酒，他或许本不是好人，酒精放大了他心中的恶念，所以他残忍、变态，做出各种非理性行为，这也是一种可能，对吧？你为何对此提都不提？懒得说而已。我并不想把大家的时间浪费在开会与辩论上，我的目的只想说服赵叔加快做 DNA 比对，以及防止潜在被害人再次遇害。我之前说的那些已经够用了。懒得说，还是说不明白？不过你非要问，那我也可以教你。教我？你觉得凶手为何要再次作案？再次作案是基于你的推理，那就基于我的推理。假设他是连环案的凶手，那他为什么要再次作案？因为生活变故。如今新闻媒体如此发达，近些年从未听说过有这种恶性连环案，那就是很早以前的连环案。凶手沉寂多年再次作案，极有可能生活发生巨大变故，生活不顺，走极端。他不仅喝酒，酗酒也很正常。我并不是在回避酒精问题，其甚至能让我的推理更加完整。我还有很多细节没说，比如学校与浅湾海滩的距离，海滩附近道路监控分布情况，以及放学时学校人多眼杂等等，我都可以做出相应的判断。我不说是因为我不想浪费时间，凶手是否是连环案的凶手本就不需要做复杂论证，等 DNA 对比结果出来自然会知道。我再重申一遍，时间就是生命，是潜在被害人的命。老孙，我这就是。小吴，你带人继续排查监控。好。老魏，你继续寻找目击证人，我派别的辖区的警力到你的辖区，由你统一的指挥。交给我。小陈，到。你跟我去署长那儿汇报工作。是。那就先暂时散会，明天会有专案组大会，到时候各部门我们统一的去整理具体的情况。根据学校及附近的监控，因为放暑假，大量的学生家长来接，在案发后的1个小时之内，共有1375辆车经过，男车主890人，女车主485人，其中包括非本车主驾驶的车辆，需细查监控，一一比对。这个工作量还是蛮大的。小赵，这个案子现在社会影响非常坏，我知道案件极其复杂，我不会要求你们限期破案，但你觉得你们还需要多久？这1个月。市长，像这种案子，伯伯，凶手随机作案，在新线索出现前，没人能证明破案时间，而如果始终查不到有效线索，甚至可能成为悬案。你小子戴着耳机，耳朵还这么灵啊？没开声音，一直都听着呢。报告。进。队长，孙队说打不通你电话，打到我这里来了。开会手机静音了，
怎么 DNA 比对有结果了？有，孙队说与515系列案凶手 DNA 匹配吻合，案件简报还在发送传真，一会儿就过来。515案，515系列案，好像啊。对515案。京城515系列案。哦，对，孙队提到过几个县市，其中包括京城。9个，之前还有9个。小南，什么9个？在罗珊珊被害前，还有9个被害人。9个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我怎么从未听过？小南，你别又……小南，你是很了解这个案子吗？也是才知道不久。昨天我推定凶手可能做过系列案，并在网上查了查。系列大案哪怕很久远，但也总有些新闻。这些案子你们没听说过也很正常，因为它最早发生于21年前，也就是2004年。04年8月25日，京城市郊荒地发现一具残尸，死者名为苏婉娜。05年8月16日，京城市京浪县环卫工在清晨的垃圾桶里发现一具残尸。05年7月9日，京城北郊新村乙河旁，钓鱼者在钓鱼中发现一具高度腐烂的尸体。还有05年7月30日、9月2日、06年3月19日、8月7日、07年4月3日。从2004年8月开始到2007年4月，不到3年时间，凶手在周边村县以及京城疯狂作案9起，其中6起采集到凶手的 DNA 样本，另外3起是通过其他线索的交叉对比，推论同一凶手所为。特大连环案9起。在2005年5月15日，皇家警察总署将9起案件并案处理，重新组成专案组挂牌督办。因为案情极为复杂，凶手始终逍遥法外，案件详情无法对外公开，遵循侦办保密原则。此系列案并未以任何一起案发时间命名，而是以新专案组成立时间命名，即515京城特大连环残害杀人案。为侦破此案，当时京城警方以及515专案组先后排查近万名嫌疑人，对比指纹超过3万份，却一无所获。且皇家警察总署在08年还曾对全社会公开悬赏100万来征集线索，时至今日，这个悬赏依旧有效。你说的是血衣案、血魔案？都对，您2位当时都是刑警，应该耳闻过。在2005年，刘源尸体被发现时，身上裹着一件拉链损坏的男性外套，因为被血染红，还上了当时的地方报纸，所以被民间称为血衣案。血魔案的称呼则是来自网络。昨天上午，我还上网发现，时至今日，依旧有一群推理爱好者在网络社区里讨论此案。新世纪以来，伴随着公共监控的普及以及刑侦技术的发展，此系列恶性连环案已极少发生，而这个案子始终不破。他们也称血衣案为新世纪10大悬案之一。世纪悬案，凶手再次作案。报告，队长，传真。队长，打不通你电话。怎么了？银湖警所上报，银湖公园丢了一个女孩。什么？什么时候丢的？2个小时前，银湖警所接到报警，第一时间去找，但是没找到，就上报了过来。2小时前，虽然我无法确定究竟是拐卖、绑架、连环案凶手所为，但哪怕是后者，按照他的作案习惯，人现在应该还没受到伤害，还有机会。好了，会议暂时结束。赵成龙，你现在带人去办，务必给我找到这个女孩。是。小李、小韩、小陈，跟我走。是。哎，赵叔，我也去。不行，好好待着。那把周边监控发我，我用孙叔的电脑。走了。警官，我就去小摊上买东西，就这一转头的功夫，他前面还在那喂鸽子呢。等我回来，人就不见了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们会全力以赴的找。警官，一定要帮我找到我孙女儿啊！赵队，这是失踪者的信息，还有照片，我手机发给你。好，各部门注意，现在马上根据资料，一会儿发到你们手机上去找人。好，您先休息一下啊。你好，先生，请问你见过这个女孩没有？没有。没有吗？好，谢谢。你好，你见过这个女孩没有？没有。您见过这个女孩没有？没有。
见过这个女孩吗？没有。没见过。没有。没有。马索怎么样了？之前已经找了2个多小时，这算时间，恐怕……喂，小李。队长，我刚从交通署出来，公园周边监控都拿到了。好，你马上带人抓紧时间看。哦，对了，给小南也发一份，他在老孙办公室。好的，明白。赵队，这个案子通过监控找到线索很难的，就得趁着刚刚案发，公园里游人也多，记忆还未消退，或许能找到目击证人。这个公园啊，一共3个出入口，除了正南大门外，还有东北角的停车场入口，以及西侧靠南的小门，这3个出入口都有监控。另外呢，四周外面十字路口有交通监控，内部除了停车场，还有分布了20多个监控。监控不算少，但这公园太大，且是开放式公园，而且它四周没有围栏，而是通过树林树墙做遮挡。想要进出公园，并非一定要走门。在赵队你们过来前，我已经带人走了一遍，共发现7条小路，而且草地都被踩平了。我还特意拍了照片，你看一下，全部都是附近居民踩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是有人带走了潘静，是能完全避开监控，离开公园的。对，而且很容易。公园监控你们都看了？我看了，没有任何发现。赵队，小吕的能力你是知道的，连他都不能在监控里边有所发现。不过按照正常流程，总队这边也会重新审一遍所有监控。那是自然。对了，赵队，有件事不知道当不当问。你说。这起案子不知道你觉得和2天前的浅湾海滩的案子有关吗？难说。有可能他就是绑架拐卖，也有可能就是同一人所为，尤其是嫌疑人选择在这里动手，没有在监控中留下线索，说明他对这里监控的时间非常熟悉。浅湾海滩那个案子，被害人失踪的时候，凶手就是避开了所有监控。哦，对了，小吴，把公园内部监控给你弟也发一份，有用没用给他找点事干，不然他又该闹着来一线了。行。找到你了啊！慢 A59，这就对了。哎，小南，你们回来了吗？还在公园排查。这个点你吃饭了没？没，我找到线索了。找到线索了？是的。队长，查清楚了，是一场误会。目击者看到的不是潘静，只是跟他长得相似，上衣颜色一样。当时跟他在一块的是他母亲，确认过，已经回家了。那你们继续查吧。这公园这么大，这么多人，你们继续问，我就不信没有蛛丝马迹。是。赵队，小南说他找到了线索，让咱们回去要快。电话里一会儿说不清楚。线索？哪来的线索？他说就在监控里。监控？他说什么？说让我们赶紧收队，今晚就能抓到人。监控，公园的监控，我们早在监控室看过，并未拍到潘静失踪时的画面，包括停车场监控，并未拍到潘静以及其他可疑迹象。哎，小陈，你那边监控看的怎么样了？队长，暂时还没有发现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小吴，你跟我回去。赵队，你们真走啊？怎么了？小南是小吴的弟弟？是。小吴现在可是咱们滨城的明星警员。关于你弟弟，外人不知道，咱们一个系统内多少都听说一点。听说他还是个孩子。是啊。赵队，借一步说话。好。赵队，浅湾海滩案尸体才发现，而据我所知，那被害人已经失踪1个月了。现在这边又出现了失踪，而且从初步侦查来看，嫌疑人作案方式极为隐蔽，很可能与浅湾海滩案是同一人。这我知道。所以呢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所警力有限，您这边直接收队，把破案的希望压在一个声称有线索的孩子身上，是不是太草率了？而且如果不继续查下去，过了今晚，就算有目击证人，也可能因为记忆不清，无法描述出嫌疑人容貌。时间不等人呐。马佐，我没说要收队啊，我跟小吴先回去就行了。那你这一走，你带来的人我又不好指挥，这耽误了案件侦破。没事，你放心，这个案子
我们刑侦总队已经接手，破得了破不了都是我们的责任，你们警所协助办案而已。哎，赵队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这并不是谁的责任问题，我也有儿女，小女儿跟潘静差不多大，我就直说吧，好不好？她一孩子啊，我听说好像是有些能力，但她一个电话就能把你这个刑警总队长叫过去，还说什么直接收队，这情况我不能理解。小吴，你呢？通知老李继续侦查。好。马索，你跟我一起回去。好。好。小赵，你怎么回来了？首长好。找到失踪者了？公园那个暂时没有。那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有线索？有2个目击者，但都是误会，看到的并不是失踪者。不过小南那边有线索，他看了监控，他说今天晚上就会抓人。那他现在在哪儿？孙猛办公室。走啊，愣着干什么？兰姐，到时候你就……小南啊，你一个电话就把我们给折腾回来了，还让我们快点收队。今天晚上你要抓不到人，我可要惩罚你了啊！我这年龄，你能罚我什么？罚你10套暑假作业。好吧，我接了。那如果今晚能抓到，能不能不写暑假作业？好简单，好无聊啊！这事儿我说了可不算，你得问你们学校老师去。那我要去抓捕现场。不行。小南，你新电脑买了吗？是不是还没买？今天晚上你抓到人，我自己掏钱给你买。啊，我破案又不是为了钱。好了，说案子。你这是干什么？剪辑啊，拉监控多麻烦，这么多人啊。去会议室吧。时间紧急，我闲话少说。今天中午9点49分30秒，银湖公园停车场入口监控拍的，这辆银灰色商务车驶入，10几秒后停在了 C 区17号停车位。车上一共载着3人，分别是黑色墨镜年轻人、白色外套中年女人以及黄色外套中年男人。这3人下车后交流了什么？边走边说。9点53分，他们出现在了公园靠近停车场花坛监控下。3人曾在花坛长椅坐下闲聊，而后一起向南走，走出了这个监控，很快出现在公园北侧。公厕外监控中只是路过，而后又出现在了银湖北岸的监控中。能不能打断一下？啊，这是我们所的小吕太，他可是我们所的明星警员。去年那个酒吧杀人案就是他主导破的案，24小时缉凶。我看好他，将来能成为咱们滨城最年轻的副所长。署长，您应该也记得他吧？去年您还亲自给他表彰过呢。我们这个呢，也算是案情分析会，有问题该提。我就一个问题，为什么锁定这3个人？因为就是他们拐走了失踪者。小弟弟，话可不能乱说。公园监控我是第一时间去看的，看的还比你更多。类似于这3个人比比皆是，你凭什么锁定他？我先纠正你2个错误。第一，我并非一开始就认为他们是嫌疑人，我站在怀疑一切的角度看监控。银湖公园本就人流量大，形迹可疑的人很多，比如兰姐。本来我最后会讲到，但提前说也无所谓。串联他们在各个监控下的行为，他们可能就是小偷，而且相互之间应该认识，不难抓到。不难，但我现在没时间没心情跟你解释这个。我为什么认为他们当天一定行窃了？他们其中一定有惯犯，过去没被抓过，你们再抓，自己去问或者自己去查。我们现在要讲的是失踪案。第二，你刚刚自称监控比我看得多，你是错的。你肯定没我看得多，当然你也可以选择不信，你可以提问，但我并不是在向你汇报。回到案子，刚刚吕警官所提我为什么锁定他们，本身是筛选后的结果，但涉及到大量无关闲杂人等的旁支推理，包括排除法，具体我就不说了，就说他们，只要他们是就够了。上午10点20分左右，
他们出现在公园的游乐场附近，多个监控全都拍摄到了他们，并停留闲聊。10点47分左右，他们离开了公园游乐场，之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出现在任何地方。11点07分，位于鸽子广场西北角的监控拍到，他们就是在这里分开的，是年轻人先离开，向西走，离开了监控之后，是白衣女、黄衣男一起向广场里面走。注意这个画面，他们在离开时都先后偷看了监控。再看这里，11点35分，黑色墨镜年轻人出现在篮球场边上，看人打篮球，一直在看，直到12点09分，他接了个电话，而后走出监控范围。考虑其步行速度以及路线长度，这几个截取监控画面都可以证明，这墨镜年轻人在接完电话一路直接回了停车场，然后开车离开公园。赵叔、姐，你们觉得他们还不可疑吗？按你刚刚说的内容来看，这3个人是早上9点多到达公园，到中午12点多，年轻人独自开车离开。但是他这一个上午，他们都只是在公园里闲逛，没有目的，而且还注意着监控。如果从案情分析和怀疑的态度来讲，很有可能只是小偷而已。而且2个中年人带着一个20多岁的年轻人开车来，外地车牌，很像是来旅游的。父母和儿子一起来，咱们滨城本就是重要旅游城市，如果他们第一次来银湖公园，四处走走看看，发现确实没什么意思，说他们是来旅游的，应该也很合理吧？对，推理到这一步有很多可能性。而且，虽然报案时间，你不能因为年轻人接电话的时间和潘静失踪的时间相近，就贸然断定与他有关。失踪主家属报案时间是今天中午12点15分。据他描述，当时他的孙女潘静正在喂鸽子，他去一旁的路边摊去买零食和水，还给鸽子买了玉米粒。根据路边小摊附近监控，他是12点06分来到摊位前，12点10分离开。走回去后，发现他的孙女丢失了，找了几分钟才报案。潘静是在那4分钟之内失踪的，而篮球场里面的年轻人是在12点09接到电话。巧合？连巧合都不算，因为事发是中午，是吃午饭的时间。银湖公园里虽然有一些小摊儿，但都是小吃，想要正经吃午饭，还是得去外面。潘静失踪的时间点上，有太多人接打电话以及离开。如果以在公园闲逛一上午，中午接打电话后离开为标准去找寻线索，那这种线索我可以找出上百，甚至更多。另外，停车场入口，包括停车场内监控都是无死角的。年轻人离开时，潘静不可能在车上，根本没有办法送到车里。你倒是帮我解释了部分我想说的内容，说完了吗？你目前的一切推理，哦不，都甚至算不上推理，没有任何逻辑可言，只是他们行迹稍微可疑。他们与潘静的失踪到现在都没有直接的联系。你说完了，可以坐下，我继续讲。小朋友，你这是在耽误所有人的时间。这位吕警官，11点的时候，嫌疑人就出现在鸽子广场的监控下，他们与失踪者出现在过同一监控下，你怎么就说二者没有关系呢？银湖公园只有2个广场，一个是西北的鸽子广场，一个是东南的银湖广场。对于第一次到银湖公园的人来说，打车过去的话，走大门进去游玩，一定会经过银湖广场。而如果开车去的话，从停车场出来，往往会经过鸽子广场，那里还挨着一个人工湖，放养的黑天鹅常引人驻足。整整1个上午的时间，与失踪的人出现在同一画面的人没有上千，至少有上百。你们就是这么找直接证据的？那个年轻人呢？他为什么一个人单独开车离开，丢下了那对中年夫妇？你怎么解释？可能性太多了。他们之间的关系可能是父母和子女的关系，可能父母在老家，子女在外地工作，抽空回来看看，带着父母去公园转转走走，中午有急事又走了，又或者是和父母吃不到一起，与朋友一起出去吃了，这有无数种可能。再者，他们都未必是亲属关系，可能只是认识，顺路过来，自己好久没来了，四处转转等等。而且现在滨城好多外地车牌号车辆，你刚刚也说了，有无数种可能。那我弟弟说的不也是一种可能吗？毫无逻辑啊！你破案就靠猜吗？吴心妍警官，吕警官，姐，他交给我，不劳您费心。我继续讲。我知道你不服，明星警员，年纪轻轻，前途不可限量，你很骄傲啊。我还能有你年轻？尤其是你先看过公园监控，自称看过很多，但你没有看出明显的问题。而我年纪小，我说我看出来了，且推论出其也没什么算亮眼的地方，所以你不服，对吧？我不想跟一个小孩子置气，这是破案，时间就是生命。时间就是生命，我喜欢这句话，所以我打算给你个机会，也为了你别再轻易打断我。我问你个问题，如果你能回答上来，我现在马上下去写我那10本暑假作业，你上来讲。但如果你回答不上来，就请你闭嘴好吗？你问。
问题很简单，在年轻人开车离开后，他是否回来过？如果回来过，什么时间以及哪个监控他出现过？还有，年轻人离开后，那对中年男女，他们又在什么时间、什么地点，在哪个监控下出现过？是否离开过公园？又是怎么离开的？来啊，回答我！看得出来，你是一个注重切实线索、很讲逻辑的人，你不会去胡乱猜测。所以，什么时间、什么地点，谁在哪个监控下出现过？想不起来了吗？是记忆不清？记忆里没有？不确定？我不记得。那就闭嘴，别再轻易打断我。你记得？当然。就算你记得，我是中午12点半看的监控，距离现在已经过了好几个小时。你是下午刚刚看过，还无端的把这3个人直接定为嫌疑人，甚至特意把他们的画面剪出来了。你当然会记得，这算什么本事啊？那你觉得有没有这种可能性？什么？他们不在。什么不在？人在看监控时，尤其是同时看多个监控，寻找可疑信息线索时，往往都会对形迹可疑的、多次出现的、反复出现在被害人身边的目标印象深刻。一旦可疑人员出现次数过多，他就会显得更加可疑，会被更多留意。这是一堆废话。而反过来说，人在长时间看监控，面对大量可疑人士时，有一个可疑目标减少出现，甚至不再出现，那对其怀疑就会降低，以至于印象消失，忽略掉目标的存在。尤其是在潘静失踪后，公园里那些其他可疑人士依旧在活动，以小偷为主。考虑到人不可能凭空蒸发，而公园很大，悄无声息带出去很难，由此那些依旧可疑的人在后续观察中会牵扯观察者的大部分注意力。你的意思是？首先可以确定，你虽然有一定的观察能力，记忆力也不错，但看监控没有我细致。其次，你说你不记得，那是因为你是一个很讲逻辑的人，你很较真，你确实回忆不起来，你并没有为了赌气而去胡乱猜测，这一点我很欣赏你。所以我可以告诉你，你不是不记得，而是你忽略了，因为他们不存在了。他们不存在了。从今天中午12点09分，年轻人接电话，马上开车离开公园后开始算起，我可以100%确定，公园里的所有监控再也没有拍到过这3个人。监控没有拍到过年轻人开车回来，也没有拍到白衣女是怎么离开公园的。在潘静失踪后，年轻人走了没回来，他们也好似人间蒸发一般，消失在了公园里，这正常吗？你还觉得他们没有嫌疑吗？你是对的，他们……当然，这并不能怪你，你又不是我。银湖公园每天都有几千人观光，几千道身影在数十个监控下反复出现，这种排查难度，而那3个人一上午的行为并不起眼。如果不单扒出来看，他们也不过是普通游客而已。你一开始就不会注意他们，自然也就不会知道他们之后不存在了。不对，哪里不对？不够，这不够，还有太多可能性。如果只是推理到这种程度，还不足以证明他们就是绑架者，还有其他的可能性。而你说今晚一定能抓到人，你在说大话，你在赌，你在说大话，你在赌。可以根据车牌号锁定车主，今晚确实是能抓人。既然有疑点，肯定要问一问，这也是排查的一部分。不过，可能抓错人。首先，3人行踪最大的疑点是中年男女的之后的踪迹，因为根据监控显示，他们进入公园后走走停停，观察感很重。如果他们是游客，第一次来这个公园，那么中年男女之后的消失就极不合理。他们对公园不熟，一上午总是暴露在各种监控下，之后怎么可能刚好避开所有监控离开公园？哪怕没离开继续观光，也应该频繁出现在其他监控下才对，怎么会消失？反过来说，如果他们本就对公园很熟，知道监控分布以及公园内小路，那么他们一上午的行迹就更加可疑了。观察什么呢？当然，确实有其他很多的可能性，比如中年男女是本地人，了解公园，而年轻人是外来的，他们走走停停，不知道说了什么，实际上是在给年轻人介绍公园环境，而年轻人不太感兴趣，看了一会儿打篮球，跟人有约直接走了。而中年男女是本地人，
可以直接走小路离开。他们也可能是小偷团伙，亦或者他们就是最普通的一家三口，太熟了反而没什么好看的，随意看看转转而已，聊的都不是公园里的事，看起来稍微奇怪而已。所以你在赌他们时，这就是你发现的。我当然没在赌。那他们人都走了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因为我耽误了很多时间，一会儿还得去交通署。我直接说重点吧。这是银湖公园的鸟瞰图，大门在正南，西侧靠南有小门，东北角是停车场出入口。今天中午12点14分51秒，年轻人驾驶车辆离开公园，进入北塘大道。12点15分23秒，在北塘大道与东湖路交叉口等红灯。12点16分07秒，右转进入东湖路。12点17分04秒，经过东湖路与银湖大道交叉口，未遇红灯，转入银湖大道。12点18分15秒，经过银湖大道与西陵路交叉口，等红灯。12点18分29秒，转入西陵路。12点20分57秒，经过西陵路与北塘大道交叉口，未遇红灯，直行一路向北。这是年轻人驾车离开公园后的大致路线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谁有什么发现吗？这个嫌疑人离开公园之后，为什么还绕了公园走了大半圈？他为什么不在路口左转掉头，向前向右直接就走呢？车道限制，走不了。因为北塘大道与东湖路交叉口离公园的停车场入口非常近，公园日常游客又多，经常发生大拥堵。午高峰的时候，交通署都会派人现场指挥，禁止左转掉头。而且这个西林路再向北是滨水立交，要想走立交桥，必须这么绕过来。这条路线本身并无问题，所以我没看出来，你这说不是路线问题，而是时间不对。时间？北塘大道确实是发生了拥堵，所以从车站离开公园到第一个路口开始算起，明明只有几十米，却挪了足足半分钟。而在右转进入东湖路后，路况相对转好，但车也很多，开得不快，直至抵达东湖路与银湖大道交叉口，共用时57秒。右转顺着银湖大道向西走，至于西陵路交叉口又用了1分11秒。根据监控看得出来，当时银湖大道路况极好，所以他这段开得很快。红灯结束后，嫌疑车辆右转进入西陵路，用时2分28秒，穿过西陵路与北塘大道交叉口，一路向北而去。300米，西陵路与东湖路公园两侧一样长，只有300米。没错，同样长的路，同样受到了北塘大道拥堵路况的影响，甚至东湖路受到的影响更大。但嫌疑车辆开过东湖路，它只用了57秒，走过西陵路直至过路口却用了将近2分半。考虑到东湖路路况右侧挨着公园，并无下车买烟等情况，以及车辆之后正常行驶等情况，我认为最大的可能性，他停过车。对，这应该就是现在目前最合理的解释。当然，考虑到推理的严谨性，停车原因可以有无数种，比如与谁发生了下刮碰，下车检查后没有问题就各自走了，或者是他们注意交通安全，在路边临时停车接打电话等等情况。停车接人只是其中一种可能性而已，但他们也有破绽，就在这几张监控截图里。正常看你们可能很难发现，但是我放在一起，你们应该能看得出来吧。第4张，挡风下面有白色的东西。那是什么？啊？交通监控本来存储量就非常大，清晰度有限，如果放大看的话，很难看得清楚是什么东西。是衣服。衣服？团起来的衣服，那个中年女人所穿的衣服。这是一种聚酯纤维材质的防晒服，非常轻薄，团在一起体积很小，就是中年女人进入公园时所穿的那一件。她曾在闲逛过程中将衣服脱下，搭在臂弯里，之后又曾穿上。而在年轻人接到电话的10几分钟前，这个中年女人最后出现在监控里，她一直穿着这件衣服。年轻人返回停车场，一路上经过多个地方，手中并无这件衣服，也就是说，不存在年轻人回停车场的路上，在某个监控盲区下
从中年女人手中拿走衣服，帮她带走的可能。综合来看，只剩一种可能：她曾在西陵路停车，并与中年女人碰了面。然后再看这几张图对比，由于光线原因，有些画面拍得相对清楚，有些画面拍得不清楚。而在清楚的画面上看，商务车是黑色内饰，而最后经过的路口截图，因为风挡玻璃反光，看不清副驾，但仔细看能看到一抹棕色。这中年女人里面穿的就是棕色的衣服，她在车里。以上可以证明，中年女人不仅仅与年轻人碰头了，还上了车。而且我认为那个中年男人也应该在车上，只是坐在后排，监控拍不到。还有更多的推理细节，比如为什么是中年女人坐前排，白色防晒服会被丢在风挡上，我可说可不说。单就说大体上推理到这一步，我至少有60%把握确认失踪的潘静也在车上，在后排由中年男人看着，且意识模糊。抓人吧，赵队、所长，这么多疑点，这世界上不存在那么多巧合，大概率就是他们。小南啊，我不是挑你刺啊，但是就你目前的发现，实际上……赵叔，你有话直说。不怎么像你啊？哪里不像了？推理哪有问题？推理是没什么问题，观察力与信息处理能力匪夷所思，是你的风格。但是你向来都是很有严谨性的，就比如说当初的713案，即使你已经把犯罪嫌疑人压缩到了极小的范围，甚至是2选1的程度，你也提出了用水量的问题。确认之后，我们才进行了抓捕。还有之前的1213案，哪怕你再来金属第一天，就大概锁定了嫌疑人，却还是让孙猛带人做了3天的补充侦查，排除了其他一切可能与巧合。但今天的这个推论虽然听起来是那么回事，但是它只是纯推论，别说没有直接证据，就连佐证都没有。而你之前说今天晚上就能抓人，你既然那么自信，但给出的全都是纯推论，你说这像你吗？推理够用就行呗，我可是反复看了所有的监控，除非真正的绑架者全程都没在监控下暴露过，不然就是他们。其他人我都排除了，而因为潘静在失踪前绝大多数时间都是在监控里，绑架者想要注意到他，跟着他伺机行凶，不可能从未出现过任何监控，因此这个除非并不成立，就是他们。小南啊，以我20多年的刑警经验，过了手也有几百个案子，实际这个世界上巧合还是蛮多的。就比如你的推论，我也可以找出他们不是绑匪的合理解释。就比如说这3个人啊，就是来遛弯的，兴趣不同，在不同的地方玩。中午的时候，中年人意外的找到了能够出公园的小路，在街边给年轻人打了电话，年轻人取了车，绕了一圈回来，接上他们俩走了。这说得通吧？一个疑点是巧合，一连串的疑点指向同一个目标，是巧合的可能性就很低。2个关键点：失踪时间和嫌疑人逃离时间，他们先开始频繁的暴露在监控下，最后又完美的躲开所有的监控。赵队，我觉得你说的对，但是可能性极低。可能性低，那也是有可能。我们不能低估了小南的严谨性，不然的话，1213案他也不会用3天才破。赵叔，这个案子第一，没有潘静失踪时的监控；第二，没目击证人，人是凭空消失的。我一下午能看出来这些已经很不容易了。你以为我是神仙？这种案子只能大胆假设，然后去抓人去求证啊。但我不是第一天认识你啊。你话说的太肯定了，说吧，里边还藏着什么？老实交代。哎，好吧，我说。你还有线索？监控里还有什么？这样吧，我先快速说一下绑架过程以及细节分析。今天上午9点50分，停车场内部监控拍到3人下车，2个男人从主副驾驶，中年女人则从后排。从行为习惯上来说，多人出行，除非是与驾驶者是情侣、夫妻关系，否则女性更愿意坐后排，习惯养成因素。还有距离感，出门带包东西多，以及后排可以不系安全带等。当然，他们也可能是随便坐的。离开停车场后，3人四处闲逛，寻找作案目标，先后去了公厕外以及游乐场附近，这2个地方都很可能遇到合适的目标。前者有因性别分开上厕所，在外面等的情况，后者则是小孩子在乱跑玩闹，家长坐在长椅上，
闲聊的情况。上午11点07分，位于鸽子广场中心监控拍摄的，3人停留徘徊，不知道说了什么。而后年轻人离开，中年女则走向监控死角。而我认为他们应该找到了下手目标，但未必就是失踪者。根据同一时间鸽子广场中心监控拍的，适合下手的目标的不止潘静一人，因为追鸽子喂鸽子会与家长分开，就有可能脱离监控范围，而有的家长则会三三两两聚在一起闲聊，一时疏忽照顾。11点40分左右，路灯监控拍到潘静坐在长椅上吃完了冰淇淋，而后也要闹着喂鸽子。李淑芳带着他去了路边摊，买了玉米粒。11点45分，他在喂鸽子。12点06分左右，位于鸽子广场中心监控拍到他手上只剩下一小包玉米粒，开袋时还撒了一地，差点哭出来。奶奶心疼他，又去给他买了玉米粒以及水与吃的。在李淑芳走开后，潘静捡起了地上半袋玉米粒，又要追着喂鸽子。而有的鸽子飞到很远的地方，可他想全部都喂到，便追着个别鸽子跑出了监控范围，这反而惊走了鸽子。但他依旧想喂，追着追出了监控范围。中年男女趁此机会将其抱走，且应该是离经了，不然你们排查了一下午，怎么可能没有目击者看到挣扎的潘静？中年女人将衣服脱掉，裹在潘静的身上。考虑到潘静年龄与身形，她应该在60斤左右，女性很难长时间抱她，且应该是中年男性抱着她，裹着白色外套，这使得下午排查的衣服不一样，很难找到目击证人。中年男人抱着孩子不方便，应当是中年女人通知年轻人得手，而后两人带着失踪者避开了所有监控，走小路离开公园。12点20分前后，年轻人开车过来接应上车，中年男将潘静抱入车上，而后跟着上车，中年女因此上副驾，这就是他们与来时座位不同的原因。中年男将潘静放好后，将身上的白色外套还给了副驾的中年女。那中年女已经上车，也不好再穿上，便先随手丢到了风挡前，所以会被拍摄到。以上便是我认为这3人绑架失踪者的大致过程。考虑到他们明明对公园很熟，却只在公厕外、鸽子广场以及公园的游乐园等附近转悠，考虑其失踪时间以及离开时间，以及人不可能凭空蒸发等情况，我说60%把握只是保守估计。赵叔，我这还不能说服你吗？底是什么？底牌线索、佐证，还是直接证据？哎，这也不算直接证据，但不可能又那么巧，天底下没有这种巧合。那是什么？套牌车，车牌照是假的，一切都是有计划、有预谋的，提前准备，分工明确。这很可能是一个专业的拐卖团伙，且并不是第一次作案。我们遇到拐卖大案。好，好小子，我就知道你。署长，可以行动了，但我们要去趟交通署，把嫌疑车辆最后消失的地方给确认清楚。好，行动。是。啊，赵叔，等等我！我聪明绝顶的天才弟弟啊，能不能告诉你姐姐，你怎么知道嫌疑人的车辆是套牌车的呀？你在交通署有熟人啊？这个嘛，小南，我最近呢在复盘一些老案子，我突然发现你是不是提前查过王胜利家用水量的情况？不愧是赵叔啊！怎么查的呀？网上呗，我破解了供水系统，确认过信息。小南，这个嘛，我自己有我自己的办法。哼，吴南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你怎么还能这样呢？连交通署的系统你都敢黑啊？你就不能给我打个电话？是我不能帮你查，还是赵叔不能帮你查？哎呀，破解都是顺手的事儿，打电话多麻烦。还顺手的事儿？你找到的黑客呀？我可保不了你啊，赵叔也保不了你。哎，赵叔，你看他。好了，小吴，都是为了案子，小南为了破案，特事特办，赶时间，走了。小南，你姐都是为了你好，
哎，我知道，他怕我啊，将来走上犯罪的道路。你放心吧，只要有他在，我一定不会。而且你姐说的对，你可以给我打电话，我帮你查。可是那很难解释啊，就比如今天，我说我让你们直接锁定他们就是嫌疑人，让查嫌疑人车牌号，没有实质性的推理，那你们会信吗？这样以后跟我说，我先信，行吧？这可是你说的啊。这小子是有些本事，但还算不上天才。要是我拿到交通监控的话，与公园监控二者相结合，我应该也能看出来。尤其是嫌疑车辆在走西陵路时破绽太大，正好与失踪时间相契合，以此为切入点，进行逆推，初步锁定嫌疑人，大胆观察，抓住细节，得出结论。他说过自己是反复看监控，应该就是这么推出来的。对，应该就是这样。哈哈，小吕啊，他还是个孩子，又没系统学过刑侦，当然不可能跟你比了。他才破过几个案子，这2年咱们银狐所的超高破案率，可是都靠你啊！小弟弟，这么多监控还看得过来吗？还是退一边去吧，让我来看。你别年纪不大，再把眼睛看花了，戴了镜子啊！管好你自己。行，那咱赌点啥？赌什么？赌咱俩谁先在监控里找到犯罪车辆的最后位置。如果我先找到的话，把你姐电话给我。哼，我姐可是武将，你就不信被她打死啊？来不来吧？我是不会用我姐的私人信息跟任何人打赌的。不过因为我不会输，所以无所谓了。年纪不大，口气不小。我赢了怎么说？你随意，也不为难你，叫我哥就行。以后啊，只能用哥来称呼我，叫小弟弟怪怪的。可以啊，你又不会赢。赵队，准备好了。好，小南可以开始了。收到。开始。2倍速度， 4倍数，8倍速度，16倍，32。哎，这小孩谁啊？怎么跟着一起看？好像叫什么吴楠。赵队，人眼不可能跟上这种快进频率，这不胡闹吗？嘘，不可能，他还看得清。这不可能，这没人能跟得上。吴楠，你故意的吧？16倍速是我的极限，你故意加到了32倍速，就是不想让我看清。你也不可能看清，但你怕我赢，所以就使用这种手段。你想让咱俩都找不到人在哪是吧？你这种行为是在耽误办案进度，你知道吗？时间就是生命，你这么耽误时间，是在害人命，你懂吗？怎么不说话？是被揭穿了？吴楠，好大的帽子啊！能不能闭嘴？看不出来就在旁边等结果。赵队，你不管吗？赵队，让他站着大屏幕再装模作样的看下去，没有任何意义，浪费所有人时间。哎呀，可惜交通卫士系统在我国还没有普及，只有首都和巴雅勒几个重点城市才有，不然监控更清晰，能直接实时锁定车牌追踪，不用人力来排查。这样，赵队，我看要调更多人过来，把监控时间调回嫌疑车辆离开公园时，咱们更多人重新看，无论他怎么绕，城市监控密度是足够大，一遍看不出来就2遍，哪怕花上几个小时，咱们今晚一定能锁定嫌疑车辆最后消失的地点，确认大概区域。这能看见吗？是啊。至于这个小子，前期功劳值得肯定，来这边也没浪费太多时间，就让他回去吧，不能让他再这么胡闹下去了。3分钟，我给你们答案。
好，3分钟。哎，这不对吧？这监控时间都快下午3点了，嫌疑车辆是中午12点多出的公园，就算在外面兜圈，也不可能跑3个小时，那样反而会暴露。应该早就到达目的地了，所以你在装模作样的往后看什么？64倍速。胡闹！64倍是人类能看清的吗？你以为你是神仙啊？哎，你安静！我看你还能成神仙不成？赵队，你这样一意孤行，就算这孩子没浪费多少时间，那传出去，对你名声不好吧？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了！时间到了，弟弟，你还准备继续胡闹下去吗？可以停下了。你真以为你是神仙啊？要12点34分，西城高架出口监控；12点39分，湾南路与惠康路交叉口；12点49分，百乐汇广场监控；12点51分，雨花路与盛和大道交叉口。14点04分13秒，永恒路与福汇街交叉口。嫌疑车辆右转30米后再次右转，进入吉阳社区。从12点到下午2点，2个多小时，其中1个小时，嫌疑车辆都在绕圈子，且多次停车走土路，但总是会再出现，频繁出现在各种监控里。我认为这是一种习惯性的行为，而并非刻意规划好的绕路。也就是说，他们是每次拐人成功后撤离的时候都会这么做，而吉阳社区就是他们最后的落脚地。这不对吧？既然到下午2点，那你之后还装模作样看什么？不知道你是装聪明还是真蠢，我还能看什么？当然是看嫌疑车辆之后有没有离开过，亦或者是换车离开。可64倍速，嫌疑车辆最终消失位置我是32倍速确认的，64倍速一次跳1分钟，哪怕交通监控拍得再远，也很可能完全错过嫌疑车辆行驶过程。而站在犯罪者的角度看，他如果要2次转移潘静，一定是远距离转移，完全没有离得近还要再换地方的必要，不然直接去第2目的地就好了。所以他只要远距离转移潘静，一定会频繁暴露在各种监控下。从概率学的角度，64倍速，我也不可能刚好全部错过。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吧？小南，赵叔，说案子。根据目前已掌握的信息来看，以凶手对公园的熟悉程度，以及全市路况熟悉程度，以及没将人直接带出城等，我认为凶手应当就是槟城本地人。既然选择套牌外地车，那辆车就是本地车辆的可能性就更大。剩下的，赵叔你是专业的，不用我再说了吧？好，那我现在只有最后一个问题，你问。依照你的判断，你觉得这个案子跟前湾海滩案有关吗？有3种可能性。你说。第一，纯粹的拐卖案，他们是老手这一点可以肯定。第二，对比当年，考虑到如今的监控密度以及人口密度，凶手孤身随机作案，完全避开所有监控以及目击者的难度极高。所以罗珊珊当初应该就是被这3人拐走的，凶手是买家。第三，3人中的那个中年人应当就是当年的凶手。至于中年女人以及年轻人为什么帮他，所谓变态家庭，古今内外各种案件中也并不是没出现过。各部门注意，小李到，你带人去查车辆的信息。整个槟城的车辆保有量大概有80万，商务车应该就占1/10。嫌疑人的车辆是业务款的大田牌赛威商务车，银灰色。就车款、年份和颜色，整个城市也不过就几百辆。你要着重去查车辆的登记地址是吉阳社区的。是。小吴，你去趟商业署，你要把吉阳社区周边里里外外所有的汽修厂信息调出来，安排人一个个的去问。
像他这种10年的老车，我就不信他没有保养和维修的记录。而且越是老的车，越会养成就在附近保养和维修的习惯。好，明白。小王在，你带一群人，就在这儿，给我把吉阳社区实时的交通监控给我盯死了。一旦发现嫌疑车辆，马上向我汇报。是。哎，老孙，下高速了吗？下了。哎，那刚刚好啊。你这样，你赶紧打电话安排一下，你调几辆车，马上去吉阳社区。要便衣，你先过去，蹲守信息我之后发你。都来得及，放心吧。好。喂，朱所长，哎嘿，是这样啊，麻烦你啊，帮找个人。对，那个应该是就住在你管辖的片区。一会儿啊，我把监控录像给你发过去，你看看有没有熟脸。好嘞，那我等你消息。赵队，咱们怎么不直接过去？毕竟吉阳社区也没多大，进去搜他。因为至少是个拐卖大案，吉阳社区再小也有几10栋楼，上万人，各种巷子、背街，那3个人至少是拐卖惯犯，抓出来肯定是被枪毙。如果大张旗鼓的去抓，可能会对潘静带来危险。哦，这样啊，我不是刑警出身，之前做督察工作，倒是没想那么深。他怎么可能看得清？怎么可能看得这么快？他不是人啊，他是破案的神探。队长，查到了，相同品牌、年款、颜色的，登记在吉阳社区的有3辆，这是车主信息，都是中年男性。队长，永红路有家维修店传来信息，说他们上个月维修了一个车辆，和嫌疑人那个车型是一样的。因为是外地牌照，所以他印象很深。送车过来维修的是一个戴着口罩的年轻人，但是登记的车辆信息跟嫌疑人车辆不符，车牌号不对，我怀疑是套牌，跟这个月用的不一样。登记的电话号码我也查过了，是一个已故老人的，我怀疑也是非法渠道获得。但是修理厂监控只能保存7天，无法拿到送检车监控，而且他们用的是现金交易，没有银行卡和网络转账的信息。好。喂，朱所长。哦，是都没看出来吗？的确，监控录像还是不够清楚。行，那就这样吧，给您添麻烦了啊。那个，南哥，忙着呢。赵叔，这是3人的画像，虽然公园监控不清晰，但是足够全，各种光影角度下都有，一些细节还是能画出来的。我能确认至少7成像吧。就他，曹飞强，男，49岁，3处房产信息，包括吉阳社区温水巷171-1号，是一个2层小楼，同地址还有商业登记信息，是一家涂料店。那个白衣女人就是他的老婆马秋娟，户籍里登记的就是他，但是没有关联那个年轻人。够了，失踪者应该就在那儿。行动！是。还没回电话，咱们什么时候送过去？还没呢，急什么呀？是个小要饭呢，这不亲自送上门来，活该这么发财。赵叔，我也去。姐，对方必然警惕性极强，至少有3个人，有没有第4人、第5人，谁也不清楚。潘静在哪个房间里，谁也不知道。你们要是叫不开门，打算强攻吗？
拐卖惯犯是够枪毙的。他们要是负隅顽抗，伤害潘庆怎么办？谁来保证潘庆的安全？我就帮你们敲个门，又不是没敲过。王胜利的门不就是我叫开的？行行好，可怜可怜我。哟，挺可怜呀，就你一个人。我奶奶在垃圾箱那边翻找废品卖钱的。有大人呀。3个人在门口，2楼没亮灯，应该是没人。特警队注意，准备从隔壁翻过去，尝试潜入对方的2楼。收到。行行好，我好饿。去一边要饭去。急什么？他一个人也挺可怜的。水，我想喝水。想喝水啊？来，进来吧，外面风大。来，等一下。怎么了，赵队？湖南，你怎么不按计划？进去砍麦，快出来！他们是人贩子，快出来！队长，小吴，先别着急，我们要相信小南，他不会无缘无故那么做。你闭嘴！老赵，小南怎么进去了？按照原计划是叫小南去叫门，然后我们通过针孔摄像了解屋内的情况。小南会声称有奶奶跟着，知道他去敲门的，这样会确保他的安全。按照计划，没有他进屋的这个环节。这小子，行了，你也别着急，相信他会照顾好自己的安全的。他进去转一圈，可能是为了确定失踪者的具体位置。喂，住所。哦，确认了是吧？好，我知道了。队长怎么了？有话直说。是这样的，我联系了管辖的警署，给他们发了画像，他们认出了这3个人中的那个年轻人，而且根据系统的对比，熟练。故意伤害判了7年，去年刚出来。跟这俩夫妻是姑侄关系。小吴，我们要充分的相信小南，我相信他，他自己能出来。二姑，放他进来干嘛？外面有大人，咱不能动。是啊，媳妇儿，咱们本身就不干净，这孩子突然失踪了，就算他奶奶闹不清，警察到咱这儿一搜，那咱们麻烦可就大了。行了，你们俩懂个屁呀！哼，但凡是一个老太婆带了一个孩子要饭，我们问清楚，我们有的是机会。小朋友，你从哪儿来呀？村里。就你和奶奶呀？你们是要去哪儿呀？奶奶说北边有大城市，有钱。哎呦，还要去外面的城市啊？那你们走着去啊。你们晚上住哪儿啊？桥下面。说不定今天晚上就有机会。哎，小朋友，你晚上要去住的桥洞，你还记得在哪儿吗？啊，你渴了饿了吧？随便吃。谢。我的钱！哎呀，小朋友，没人会抢你的钱，你别急。放里。确认失踪者位置。老孙，快！小南有危险，快！哎，等一下，退回去。老赵，上不上？怪不得小南要装个小要饭的。我奶奶。这个无能，他完蛋了。
他犯错了吗？是啊，你怎么知道？我不乖，平常我奶奶也对我这样。这里好像有点八成是。这孩子废了，可惜了，不值钱啊！别再问了，赶他走。谁说不值钱了？他有胳膊有腿的，你看他那双眼睛多漂亮啊！小傻子，你奶奶多大了？80多呀？80多？这不可能，这年龄差太多了。应该是被遗弃的，被这个拾荒老太婆捡了，养这么大，不能放她走。她脑子不好使，嘴会说。这个老太婆应该是个正常人，她如果给她形容她看到了什么，背不准老太婆会报警。那二姑，你说，咱怎么处理这小子？二姑，你说，咱怎么处理这小子？这老太婆要是40、50岁，还真不好弄，但她已经70、80了。这样，你们现在就过去，能糊弄过来再动手最好。如果糊弄不过来，先打晕再抬回来。不就是在拐弯那个大垃圾桶那儿吗？距离那么近，趁着现在人少，你们速度点，不会有人看见。可是搞回来之后怎么弄啊？拉到边境，老太婆没用，找地方埋了。他们也没亲戚，也不会报警。别磨叽了，你们俩赶快去。这小傻子就交给我。走。怎么出来了？怎么朝咱这边过来了？小傻子，你渴了饿了吧？给你拿瓶奶，那个呀，对身体可好了。小傻子，你干什么？你进去干什么？开门！小朋友，阿姨不是坏人，阿姨给你带了可多好吃的东西，快把门打开吧！啊，行动！别怕，马上就能回家了。小哥哥，我饿。给这儿有吃的。别怕，别怕，没事了。行动！开门啊！别闹了，阿姨错了，不该叫你小傻子。你们那么快就回来了，这小子，你们……不许动！警察，双手抱头，蹲下，老实点。开门，小南。姐，赵叔呢？赵叔马上会过来，把门打开。小南，你把门打开，我保证不打你，乖啊！胡南，我的亲姐，你也别吓到孩子。胡南，你完蛋了！赵叔，快来，吴心妍要杀人了！老实交代。警官，我都说了，第一次没拐过其他人，而且我是从犯啊，判不了我几年吧。主犯是我二姑，光盯着我审干什么？我都去年才刚放出来的。对了，还有那个浅湾海滩的案子，跟我无关啊，警官，我没拐过他，怎么死的我也不知道。是跟你无关呢，还是跟你们无关？你还敢跑？给我站住！姐，你怎么不去旁听审讯啊？这么大功，你都参与啊？功劳哪有揍你重要啊？你可真有本事！那当然，还当然！给我站住！姐，我这不没事儿吗？一切都在我算计中。你还算计呢？要不是那两个人自投罗网，那破门能挡住谁？我是引导他们出去啊，不然我怎么会装傻子？为什么说我奶奶80岁？哎呀，他们的行为一切都在我的掌握中。掌握中？你还犟？爱你哦。
谁教你的？什么时候学会的？姐，偷偷练的呗，当年一身本事。你还有当年呢，练过是吧？好嘞，你姐呀，刚好也练过，咱们也试试。哎，姐，你这可就欺负人了啊！你可是全国冠军，我一个小孩怎么可能跟你比？你不是天不怕地不怕吗？哟，忙着呢。那你们先忙。孙叔，你看他打未成年，你也不管管。哎呀，抓起来！走啊，我得说你2句。这里是金属。孙队，他太不知道危险了。要打，回家打呀。哦，是，吴楠，我回家再打你啊。哎呀，姐，哎，行了啊，说正事吧啊。目前3人已经分开审讯，交代了部分拐卖案情，但对前湾海滩案予以否认，并且他们的口供存在出入。这是他们3人的详细档案，包括通话记录、银行账单等。孙叔拿给我看的，你想看不是随时可以。小南，到这一步，你还觉得他们3个跟罗珊珊有关？我觉得关系不大呀。看看就知道了。马杰，男，26岁，冰城人；马秋娟，女，50岁，冰城人；曹飞强，男，49岁，梅县人。孙队，档案就这些啊？目前就这些，剩下的还要花时间调查。进。孙队，体检报告出来了，没什么问题，他家属也到了。是小哥哥，奶奶，是小哥哥救了我。啊！谢谢小英雄，谢谢小英雄。奶奶，别折寿的。谢谢警官啊，这孩子是在我这儿丢的，要是找不回来的话，我可咋活呀？谢谢啊。老太太，你别这样啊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你这会儿别激动，年纪大了还是要注意身体的。那个小兰，是这样，那个体检已经做过了，没什么问题，就是受了点惊吓，休息2天就好。这样，一会儿你们跟小兰做个笔录，再签个字就行了，到时候就可以回家了，很快，半小时。谢谢啊，真的太谢谢了，这边请。谢谢啊，谢谢啊，不用谢啊。这人都走了，你看什么呢？他们找到自己的女儿，好开心。这找回来当然，可罗珊珊再也回不来了。以及515案的9条人命，20年了，不知道他们的亲人是否走出来了。孙叔，我要去旁听审讯，凶手随时可能再次作案，515系列案必须破，要快。马所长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人是我辖区丢的，听说抓回来了，过来看看。南哥，小吕，你叫我什么？小吕，你叫我什么？叫我呢？啊，称呼罢了，只是个名而已。但看起来你不是很服啊。我找人打听过你，你似乎有超忆症，比记忆力没人能比得过你，但也仅限如此。要想在审讯中抓捕嫌疑人的破绽，需要系统学习，而你肯定不如我。第一，我没有超忆症，那是我的个人能力。第二，打听我，看来你找错人了呀。哎，对了，孙队，你怎么没参加审讯呢？我白天不在，刚从省府回来，具体情况不了解，就不参加了。哦，署长，审的怎么样了？还没审出来，审了一次，赵队长亲自去审，人很不老实，很明显能感觉到他在刻意隐瞒一些很重要的事情，就连6月30号的行踪都模糊不清的，前后说了3个版本。如果真的是个拐卖大案，牵扯到国际拐卖组织，咱们可能需要1-2个月的时间去补充侦查。都在磨叽什么玩意儿？署长，我今天就已经把案件汇报到省府和皇家总署了，并与京城联系过了。明天整理好资料，我就要带着小赵
去省府做案件分析汇报，估计啊，到后天下午就能回来。到时候专案组暂时由你来负责，京城的人后天就能到，你要做好接待工作啊。是。还有啊，小赵今年过年前就要提副局了，之后全面主持刑侦工作，不可能总跑一线的。论资历，论能力，老钱已经病退了，总队长的位置啊，非你莫属啊。老孙啊，以后好好收收你的脾气啊。是。你现在还能坐在这儿，真要告诉你证据是什么，你就来不及了。你之前也说了，你想起来了，7月2号你回的滨城，高速还是走的下路？高速。那为什么你绑定的 ETC 没有交费记录？我交的现金，警官大哥。交什么现金呢？ETC 是自动扣款的。我可能是记错了，那天我们走的是下边的。马秋娟，你给我老实点儿！姐，我先回去了，我打车回去，你们忙。这就走了？是看不懂了吗？放弃了？审讯是要看专业能力的，看不懂也没关系啊。他呀，与浅湾海滩案无关，我还看什么？无关？你现在就断言无关？这3个嫌疑人明明疑点重重，口供不一致，但凡有一点审讯常识，都能看得出来他们有巨大隐瞒。他们当然有巨大隐瞒。小南，你是有什么发现吗？也不算发现吧，就是啊，拐卖案比设想的更大。结合目前种种线索，他们不是与国际犯罪组织有关系，就是国际犯罪组织的成员。整个组织的拐卖网络覆盖东南亚多国，他们要隐瞒的事可多了。这个案子呀，要查很久，查到后面不是市级警方能处理的，甚至要跟国际刑警合作，半年、1年，甚至好几年。总之啊，就是与浅湾海滩案无关。至于我为什么笃定他们，我发现了什么，我是怎么推断的，我没有义务来教你，你爱信不信，不信自己去查。我是没兴趣了，祝你好运，走了。哎，小吴啊，让人开车送送小南，别让他自己打车走了。好。啊，对了，楚伯伯，夫妻俩应该还有儿子，在国外已成年，应该也是国际犯罪组织的成员，这就是他们为什么要死扛着的原因之一。另外，3人中主犯是马秋娟。好，路上小心啊。唉，审了1个晚上，嘴巴真的硬。不过现在也急不得，还是515系列案比较重要。那个拐卖案给中2组了。姐，515档案什么时候过来呀？明天早上吧。不过你怎么会认为他们跟515系列案没有关系呢？你之前不是说过，以现在的监控密度、人口密度，单独拐卖是不能实现的吗？挺复杂，结合现场环境来看，以他们的档案、笔录、审讯反应，哎，姐，我能不说吗？累。说说嘛，总不能是你胡诌的吧？你简单说说，总不能是你胡诌的吧？姐，你激我也没用，真的累。行吧，那其他不说，就说作为国际犯罪组织的底层办事人员，就不结私货的，无论自己拐了什么，一定是送给上级，所以他们牵扯的越大，与515案的关系反而越小。就比如罗珊珊案，凶手应该就住在槟城本地，把人卖给本地居民，本就违反组织规定。违反组织规定？懂得还挺多的。类似国际犯罪组织往往都会涉及违禁品走私、人口贩卖、器官买卖等，还在一些不稳定地区建立据点，培养武装力量。很多孩子都会被拐去，有的卖掉，有的自己培养，天赋高的也会被培养成顶级犯罪者，专攻暗杀、国宝盗窃、网络袭击与窃密等。但很残酷，没有童年，没有亲人，无休止的训练，被淘汰的人会永远消失，活到成年的也会失去人性。说的那么邪乎，像电影似的，从哪知道的？网络上呗。好了，不听你胡诌了，我得去睡一觉，下午还得去走访排查呢。哎姐，我有个问题。说。你说自从我落水后，是不是沾什么特殊体质了？你确实变化挺大的。哎呀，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说我在落水后的第10天，
我们隔壁就出了凶杀案，虽然案子已经破了，但没过几天我们又去海边玩，我又挖到尸体。你是吴楠，不是柯南，不要胡思乱想。我睡觉了，自己玩。写完了。小南哥哥，你写这么快啊？太简单了。那小南哥哥，你要去警署？不去，今天档案还没到，今天没我的事儿。那小南哥哥，小磊，你还有这种衣服吗？衣服？什么衣服啊？就你身上穿的这种。有是有。借我。啊？大家好，我是吴小楠。大家好，我是吴小楠。我叫吴小楠。吴小楠，小南哥哥，你好奇怪啊！哎，少废话，你以为我愿意呀？那你干嘛穿成这样？人家是有原因的。哎，走，要不要去逛街？好啊。可是我作业还没写完，今天要写2页呢，题好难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多简单，回来我教你，走。真厉害，这小孩可以啊！这。哇，好厉害！厉害啊！以后别来了。谢谢小南哥哥。哥哥啊？哎，好累呀，终于回家了。要不要帮你拿会儿？不要，我的了。小南哥哥，不许往回要哦。那么喜欢娃娃，下次多给你弄几个。哇！别挖了，大半天了，你是青蛙吗？哼，青蛙是呱，不是蛙。非洲有一种青蛙，它的叫声就是哇。哇，小南哥哥还去过非洲啊？何止是去过非洲？哎，是爸爸的车。爸爸，看到娃娃！哎呀，这是谁的娃娃呀？这么好看，这是你同学吗？这是小南。不是吧，姐，这你都看得出来？小南，我可是你亲姐姐，你怎么样我看不出来啊？不过我们家基因还挺好的，扮成女孩子还挺好看。你们俩去哪儿玩了？小南，现在外面多危险，你不知道吗？带着小磊到处乱跑，你不知道多危险啊？啊，危险？你们都说有什么危险？小南哥哥也说，他还提醒我说一定要走有监控的地方，这样就会被保护，本来还能去好多地方玩呢。可是小南哥哥不让我去那边。哎，小磊，你先回家，回家等爸爸好不好？好。姐，你不是加班吗？怎么突然回来了？我这不档案没带。
回来就抓到你给我搞事情。赵叔，那你呢？你不该去省府开会吗？6点的车，回来收拾行李，这就走了。你别再给我扯别的，好好的跟我说，老实交代，今天干嘛去了？你们俩干什么？我又不是犯人，交代什么？交代什么？今天干嘛去了？观察监控啊，不同于特定公共场合的监控，比如公园监控，很多年才会更新一次，而城市道路监控会随着发展、新规划频繁变动。还有沿街商铺开关关的，很多都有门前监控，所以我需要亲自确认一下所有的监控分布情况。查监控就查监控，为什么要带小磊啊？学做一个女孩子，总得有参照啊。哼，还真想当女孩子。不对，小南你……我是饵，我一定会抓到他。无论谁做的，我一定会找到你。小南你……小南，你着什么急呀？京城的档案还没过来，你到时候看一眼，可能直接就找到证据了。你这种方法……赵叔，时间不等人。距离6月30日已经过去1个多月，凶手时隔20年再次作案，极有可能是不会停的。他随时都会作案，是随时。小南，我警告你，你不能这样。小南，你这个计划绝对不行，无论是从道德上还是法理上都行不通。我刚刚话还没说完，其实我的计划，我一定会抓到他，且一定不会有危险。你很聪明，也很勇敢，但是不行，绝对不行。那我换个计划。你换什么计划？你们都不同意，我只能换计划了。你不许有计划，听从组织安排，不许胡来啊！哎呦，不会啦，某人已经要用眼神吃了我了。我哪敢啊！走了。这孩子干什么都不交代。小吴，你别着急，等京城的档案调过来，我让老孙拿去给他看看，找点事儿。不过他也擅长这个，说不定还真能帮上咱的忙。不过他看得再快，这些档案够他看上1个月了。走吧。到，停！嚯，怎么一车厢都是？可不嘛，世界悬案了。当年皇家总署督办，查了好几年，没线索，查不下去了才不查的。这里面光是各种笔录就有数万份。怎么档案到了，人没到？分开走的。现在他们去高铁站接人了。哦，别聊了，快搬吧。黄董长，这边请。这案子前后查了3年多了，哎，这是我的一个心结呀，20多年了，我总会梦到。怪不得您会亲自过来。档案接收没问题吧？我本想亲自押车过来，他们说太久，怕我熬不住，把我给拦下来了。黄董长，您放心，我们这边会尽快处理。这里怎么还有孩子？这是谁家孩子乱动的？你们边城是怎么管理金属的？黄董长，您误会了。你他妈还反！你要跟我动手吗？臭小子，我黄董长，别，你跟他计较什么？你听我解释，我现在就要！哎呦，好，厉害呀！你们冰城真厉害，就这么管理金属的，还跟我动手，让开！孙猛是吧？你等着，我倒要看看你在这儿有多大能耐！无法无天，简直无法无天！庞董长，再怎么样，你也不能跟孩子动手啊！你说我跟孩子动手，你说我跟他动手，
我想把他拎起来。这其中有误会。没什么误会。行，你们真行，等着吧。无法无天了，简直无组织无纪律，简直无法无天了！我才走了2天，你们2个上天吧！孙猛啊，孙猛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呢？我走之前怎么交代你的啊？我让你好好的接待，好好收收你的脾气，遇事别那么冲动。可你呢，直接把人给我打了。一接到电话，我都懵了，我还以为我前几天没休息好，我做梦呢。好家伙，我让你好好接待，你直接把人给我打了啊！署长，我承认我是有些冲动，可是我不能看着他打小南啊，而且他也不听解释。你犟，你还犟！你说你拦就拦吧，你直接把人给我干趴下了，怎么显得你比他年轻，显得你比他身手好吗？是我冲动了，我会去停职检查。你当然要停职，你不仅要停职，你还要撤职。我告诉你，总队长的位置，之后几年你想都不要想，这还是最轻的。你有没有考虑过这事情有多恶劣吗？我知道。你知道你还动手？楚伯伯，真的要撤孙叔职吗？现在是办案关键期，这也不能全怪他，他也是为了保护我。臭小子，我说他没说你是吧？啊，你，哎呀，你以为你年纪小我就不说你了吗？你说你动什么手啊？你有没有为你姐考虑过？无论我怎么对外解释，对其他人来讲，你都是以吴心言家属的身份才能进的警署啊。是没人能给你处分，可是你姐呢？你以为你姐就没处分了吗？不是啊，他冲过来，我那是应激反应，而且我踢的是凳子，谁知道他那么激动。哎，都说孙叔脾气急，当初也没那样。20年呢！515案像噩梦一样缠着庞海20年。哎呀，让我缓一下，我真是被你们俩气死了。庞海当年30出头，他就已经是新城刑侦总队的总队长了。虽然说是个小地方，但是也说明他极其有能力。515系列案的前2年，都是他带着专案组调查，哪怕之后皇家总署督办，抽调了不少的专家，重组专案组，他也是副组长，核心骨干呐。他可是全程参与了整个系列案的全部调查过程。那几年调查出了不少事，有人直接转业，有人犯了错，那可不只是庞海的心结呀。我最近跟金宁省府沟通了一下，听说了不少事。本来呀，是不需要他亲自过来的，应该是京城市警署派人就行了。而庞海已经做到了省府警视厅的副总长的位置，是他主动要求亲自带队过来的。哎，刚到啊，好家伙，他就看到一个小孩在那乱翻档案，你们跟我说他能不急吗？署长，我再去跟庞总长道歉。这是道歉能解决的问题吗？5天。什么5天？我5天内破案，能先别撤孙叔还有我姐的职吗？我只要5天时间。5天？你开什么玩笑呢？小南，我知道你具备了一些常人所不具备的能力，但是5天呐，你看档案都不够啊，平常人看几个月要，你最快也得要1个月呀，这还仅仅只是看档案。就5天，楚伯伯，我认真的。小南，别闹，你现在让署长死保我，为了破案，那万一要是案子没破呢？那不成署长包庇我了吗？会牵连你楚伯伯的。少拿话在这点我呢，我算看明白了，你们俩呀，我都这把年纪了，位置已经做到头了，过几年也该退休了，我怕什么？但是啊，小南啊，5天，就5天。你知道当年前后参与调查那个案件的警员足有数千呢，查了3、4年都没有结果呀。小南，你凭什么？情况不一样了吗？有什么不一样？有新案子了。新案件可没有太多的线索。虽然新线索不多，但推理空间不同呀，其他可能性大幅度减少。什么意思？小南，你是有什么新发现没说吗？
意思就是当年人口密度低，城市化程度低，监控极少，随机作案能不能破得看命，可能性太多了，得看凶手是否犯错，线索是否足够。否则呀，查得再久，调查人再多，没有巧合碰上就没有结果。而现在呀，不是这样，虽然是随机作案，但操作空间太少。所以呢？哎呀，行，好吧，好吧，具体推理情况我到最后再说，太长了。等抓到人之后，我再做详细分析。另外，我已经确定了凶手的大概居住范围。什么？哪里？我只知道大致，还不能说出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啊，那个地理区域啊也不小的。如果进行大规模排查，除非运气逆天，第一时间能抓到凶手的抽血化验对比 DNA， 否则会惊扰到他，他会潜逃，到时候啊，谁也找不到。那你要……我就要5天时间。楚伯伯，我会在孙叔、赵叔、我姐以及其他熟悉警察的帮助下找到凶手，但前提是孙叔以及我姐姐别停职，否则我刚闯祸，我说话也没有人听我的。哎呀，时间就是生命啊，楚伯伯，我不仅仅是为了谁，更重要的是为了那些被害人讨个公道，以及凶手近期有可能会再次作案，破案啊，越快越好。行，就5天，我会找机会跟庞海谈一谈，先稳住他。希望呢，他们看在我的面子上，暂时先别把事情闹大。不过这个案子，最后皇家总署肯定会派人督办的，相信要不了几天就会到滨城。到时候议论纷纷，这事儿啊，谁都瞒不住。好，就5天时间。不过楚伯伯、孙叔，我还有个请求。你说。保密，防止有人干扰我。谁会干扰你啊？哦，京城的人。哎，你们放心好了，你们俩把人打了，整个警署上上下下全都轰动了，都在议论纷纷，包括那些今天来的警员，相信很快就能了解到你帮警方连续破获大案的事情。所以呢，你不用担心，虽然他们可能不喜欢你，但是他们知道你的能力，不会干扰你的。哎，总之保密就对了，走吧。孙叔，我可是害了你啊！哼，你少来，我孙猛做的事儿啊，从来不后悔。哎，也是啊，今天要不是亏了你，我肯定闯大祸了。你还能把他怎么样啊？哎，反正啊，我是做好心理准备了。但是署长那边本来说他要在署长位置上退下来，可是按照他的实际年龄，在退休之前还能动一动。他要是落下个包庇的责任，哎，我也好，老赵也好，都是他一手提拔上来的。虽然他平时总是骂我，但是还是挺护犊子的。哎，放心吧，孙叔，我一定会找到凶手的。先走啦。有事儿？我听很多人说过你，把你传得神乎其神。哦。听说你把汇总都看完了，有什么发现？还差一点看完。算了，我也是病急乱投医，20年的悬案，我竟指望一个孩子破案。唉，有发现的。要听吗？本来我是想看完后和孙叔说，让他转告你，让你调查。不过既然你来了，要听吗？找我回去调查？哼，那我倒是想知道，你得是有多大发现，能指挥我回去调查？年龄不对，还有身高对不上。嫌疑人初次作案时，年龄应该在24岁到32岁之间，其出生时间应该在1972年到1980年之间，这是经过缜密分析的结果。哪里不对？你们的结果除了一些线索交叉组合外，主要是基于心理学的分析。
嫌疑人有严重的变态心理或者生理缺陷，比如间歇性障碍，在京城具备独居条件。嫌疑人性格内向、阴郁，不善交际，但做事极有耐心，并且有明显的双重性人格，做事隐蔽性极强。有什么问题？根据以往经验，这类凶手的年龄普遍在25岁以上，因为功能性障碍在青少年时不会对本人造成太大的心理负担，但一旦人到了娶妻生子的年龄，这个矛盾就会显现。巨大的心理压力与外界的刺激会造成人精神崩溃而出现变态心理。其实说起来，这些分析没有错。所以呢，你看出什么了？就将档案重复一遍。问题在于交叉线索极少，这只是分析，而没有任何实质性的证据去证明凶手的年龄，几乎是纯推论。你不是擅长纯推论吗？你在否定什么？人之所以正常，是因为法律与道德约束，因为是自幼形成的价值观与亲人的羁绊等等。如果将一群人丢在荒岛上竞争才能活，是个人就会变态。人正常的原因是相似的，但变态的原因可以有10000种，对吧？不可否认，你说的没错，但在没有足够证据的支持下，你无法推翻之前的推论。你自己看。这些档案我比你熟，这些都是关于嫌疑人身高的部分。对，不再详细看看，我已经提醒你了，说不定你也会发现。我说了，这些我比你熟。嫌疑人最终的身高论证在1.65米到1.75米之间，相差10厘米，相差太大。那你知不知道啊？在刑事侦查中，线索不足、不准确，嫌疑人身高误差往往都在3到10厘米之间，这是没有办法的。你感觉有问题？没问题，最终论证结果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以那个时代的刑侦技术与时代条件，这么大范围是没办法，没有更精确的线索。那你瞎说什么？你也没传闻的那么神啊。要不我再给你念一遍吧？不需要，我看过，我记得，直接口述就行。2004年8月25日，苏婉娜尸体被发现，而其失踪时间是8月8日，相差半个多月。人失踪于郊区土路，调查起来极难，就算有目击者，也记忆模糊。不过你们还是找到了一个疑似对象。据目击者描述，他当时骑自行车路过时，看到岔路那边有个身影。时隔半个月，他之所以还记得，是因为那身影捡起石头砸电线杆上的麻雀，泄愤一样连续砸，所以让他印象深刻。不过被害人是失踪在下午去亲戚家的路上，没人知道下午的时候那个怪人是否还在，时间对不上。而据目击者估算，嫌疑人身高大概在1.65米到1.73米之间，而你们第2次估算嫌疑人身高是根据一个脚印。你不用说的那么详细，捡重点说。好，04年1.65米到1.73米，05年1.65米到1.76米，1.66米到1.73米，1.64米到1.73米，06年1.65米到1.75米，1.65米到1.73米，1.67米到1.73米，07年1.66米到1.76米，1.67米到1.75米。你跳过了很多啊。对，虽然9起案子，但对身高论证的结果是有数10次，后面查的越来越细，通过一个目击者的描述寻找更多目击者，连时间都对不上，甚至会出现描述出身高不同的情况。我只是去掉那些重复的，以及在我看来毫无意义的。以当时的条件，失踪时间与案发时间总是有很大的间隔，监控太少，目击者记忆模糊，只能如此。大海捞针，但凡有一丝可能，我们都要努力去查，并且把它记下来了。所以我已经说完了，你没发现吗？你在故弄什么玄学？再不说我走了，没时间哄你。04年1.65米，05年虽然有更低的身高判断，但1.66米的身高判断是首次出现。06年虽然也有更低身高判断，但1.67米作为最低身高也是首次出现。你不觉得他在长高吗？我知道你们在估算身高时会考虑很多情况，比如鞋底厚度无法判断，2厘米、3厘米都有可能，还有发型高度、有没有戴帽子以及参照物高度等等。再加上当时土路居多，凹凸站的位置不同会形成视觉差，这也是估算范围会很大的原因，上下都会多加减1-2厘米做余量。可就是在这种情况下，
嫌疑人在05年依旧出现了1.66米的最低数据，06年1.67米，也就是06年的最初数据，最低身高是1.69米。假设他鞋底偏厚，才减到1.67米。你不用再说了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你的意思是，他作案时还是青少年，所以你认为当年专案组对其25岁以上的论断是错的？差不多。青少年。虽然在科学上，男性骨缝闭合是16岁到25岁之间，25岁之前可能持续长高，但现实情况是极少有超过20岁还长高的情况，所以我便认为凶手当年作案17、18岁的可能性最大。本就家庭不幸，再加上毕业考试失利，当然更大更小都有可能，早晚1年上学、高中辍学等情况都有可能，更早辍学也不是完全没有可能。青少年？等等，不对，你这个太牵强了。我记得曾经……怎么说？首先，你所说的这个数据，是你特地挑出来的。你找到的这个规律，如果放在数十次的论证数据中，更像是一种偶然性。其他的更多的数据反而能够证明，并非是持续上涨。然后呢？你继续说。然后，时间太长了，但是我隐约记得，有人提出过一个蛮年轻的小警员，提出过跟你相似的结论，提了几句就被否了，太牵强。且与25岁以上的推论相悖，会推翻很多调查结果的。而且，就算我们要朝这个方向去查，哪怕只有1丝可能，那也应该去查。但这根本无从查起啊！当年的青少年数量太多了，凶手的作案范围并不只在主城区，而是包括周边村县，而且这都过去20年了。看来你是真想破案啊！少废话。想破案的话，还得先听我说完。不过你得先回答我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你们当年的专案组里有民俗专家吗？没有。你问这干嘛？没有。那我接下来要提的关键线索，应该不会再出现当年谁提过的情况了。什么线索？东南亚是一个极为复杂的地区，近7亿人口，90多个民族，而我国近上亿人口，既是移民输出国，也因历史原因有大量移民，大概占据总人口的7%，以上世纪的劳工及后代为主。继续。你真是破案心切，你是第一个明明跟我有矛盾还是有耐心的人。能破案，你再打我一顿都行。我不是故意的。说案子。我想说的是，我国多民族国家，人口结构复杂，不同民族、不同信仰，也产生了不同的历法。历法？官方采用的公元历法，但在民间还有佛历、印历、泰历、华历、维克拉姆历，还有很多宗教历法等等，非常复杂。而我们官方证件上并不会标注民族成分。所以，你最想表达的是，凶手可能是外来移民后代？不，我想说的是，20年前的9起案子，其中一共有3个，日期比较特别，分别是2004年8月8日、2005年7月28日、2006年7月18日。哪里特别？规律吗？都有个8。如果硬要说规律的话，凶手喜欢在1、2月份、7、8月份拐人，但这并不绝对。这3天是马努历6月23。马努历？这是在古时以月相周期形成历法，在整个东南亚乃至整个亚洲，很多国家都有。不过因为地理位置与传统文化，历法时间上存在部分差异。而在国际翻译上，这个历法它有一个统称，叫做传统阴历。同一天，阴历6月23，会不会很巧合呀？如果硬说是否有巧合可能，那当然是有的。但一共9案，9个失踪时间，其中有3个都是在马努历不同年的同一天，这未免也太巧了吧？每年可是有300多天呢。如果纯随机选择时间作案，连续3年同一天都刚好作案的可能性，微乎其微。更重要的是，阴历6月23日第一次出现，并不是夹在9次的中间，而就是9起作案的第一次，是他变态失控的开始。之后无论每年做几案，6月23日必作案，
这很明显证明了6月23这个日期显然是有某种意义。而我确认，按照马努历，6月23并非什么传统节日，也并非纪念日，相同历法的宗教节日也对不上。生日、忌日，显然是生日的可能性更大。如果真的是在谁的忌日作案，有祭奠的意义或复仇的意义，那么那些被害人的死法是不对的，选择的目标也很奇怪，只敢对弱小下手，他本质就是懦夫，怎么可能是为了祭奠谁，或者是复仇，铤而走险？而如果是生日的话，当然不是庆祝，而是凶手养成扭曲变态性情的一环。本来是庆祝的一天，他就感觉糟透了，这会放大他一直以来的负面情绪，走向极端，向无辜者施以暴行，从而一发不可收拾，彻底变态。有道理，非常有道理。但是，所以新的问题产生了。什么问题？你觉得在具备作案能力的前提下，在什么年龄段的人会更加在乎自己生日过得好不好呢？青少年，青少年，极其敏感的时期。操，他是青少年，天才，你他妈就是个天才！青少年，你说身高的问题，就是为了这个？是啊，其实我在刚看他几十组身高论证结果的时候，有很多结果。他在长高，这只是其中一种。确实牵强，有可能性而已。但当我反复看他的作案时间，也就是被害人失踪日期，我发现了，一旦不同线索形成的推论指向了同一结果，互为佐证，那么是巧合的可能性就大幅度降低。另外，我刚刚还在网上查了查，2007年8月5日，京城博纳县发生一起失踪案，有新闻的，年龄、性别都对得上，人是彻底失踪了，之后并未发现尸体，直至今日都是失踪悬案。没错，2007年8月5日就是马努历6月23。两个结论：第一，凶手不是3年连续作案，而是4年，这能更加证明我的推论。第二，凶手当年作案并非9起，而是更多，只是有些案子因为各种原因没发现尸体，也就从未与515系列案并案调查过。你该订票上路了。啊？凶手在2004年首次作案时是青少年，马努历生日为6月23。如果他首次作案时刚好18岁，那么他的出生日期便是1986年，阴历6月23，公历7月29。如果首次作案时是17岁，那他公历的出生日期就是1987年7月18日，以此类推。但我无法知晓他的出生地是否本地出生，迁居后户籍是否迁过来，都无法判断。而且我认为，这种做下连环案又消失20年的凶手，他可能舍弃了自己原本的身份，在生活走向安定后，与过去做一个割舍。所以，仅靠户籍系统按照出生时间、出生地查，数量太多，嫌疑太大。而且受限于当年条件，如果是早就弃用的身份，户籍系统也会遗漏。户籍系统在全国联网也才是最近10年的事，但他一定在本地上过学。按照我国的教育体系，他至少应该上完初中吧。当然，小学辍学根本没上过学，在当年并不罕见。但我认为他应该上过学的，因为过早进社会的人大多数普普通通，一些会成功，一些会学坏。杀人放火都有可能，但因为经历过社会上摸爬滚打，有太多机会，太多方式释放内心阴郁，不会堆积，反而不会变得那么扭曲、变态、极端。所以，学校对，受限于当年的网络普及程度，你现在必须带人去查学校当年的纸质档案，这个最准确。不仅能知道当年是否有过处分、退学、考试成绩，能做综合分析京城以及周边县村的学校，虽然也不少，但考虑到当年第一个受害者失踪位置，你应该知道先从哪几个学校查起。我现在去寻找。等一下。啊？注意保密。保密？皇家总署会派人来并案处理，挂牌督办，重新成立专案组，
很多时间都会浪费在走流程以及开会上。而你是金陵省警视厅副总长，正因为位高权重，反而不会让你去参与一线调查，他可能会让你回去，不再参与后续。20多年的噩梦心结，你不想亲手抓到他吗？想，我当然想。我无数次做噩梦，我想看见他的脸，我想亲手，所以不要把时间浪费在层层上报与开会上。你这次过去，只要给我几张嫌疑人年轻时的照片，我保证在皇家总署介入前找到凶手。好。还有，今天是2025年8月10号，而本月16号就是马努力的6月23。我们时间不多了。小南，他没找你麻烦吧？没。这附近能避开所有监控的路线，应该只有2条。丫头，等一下。小朋友，你这瓶子还要吗？哦，谢谢。这丫头长得可真俊啊！姐，排查的怎么样了？那天学校放假，好多家长来接触校生，所以那个监控里人很多，车很多，看不到什么。你今天怎么没去署里啊？你们都没去，我一个人去干嘛？你还知道不好啊？怎么，我们小神探现在不查案了？怕案情难度太高，破不了案，丢人吗？姐，打击我是你的乐趣吗？我真的不是打击你。是因为按过往的经验来看，没人能100%破案，也不是什么案子都必然能破，只能尽人事听天命。经历的这种事情越来越多，挫折也会越来越多。你看，就像515系列案，当年可是几千几百号警察在查，那个笔录都有几万多份，不还是最后破不了？我只是希望你压力不要太大。其实你不继续参加也好，那些档案够你看几个月的，但是也过不了多久。皇家总署会来人，到时候不只是你，我，还有你孙叔，都会因为犯了错误靠边站了。唉，姐，你怎么不骂我呀？骂你干嘛？我连累孙叔了呗。你说的什么话？明明是你被欺负了，我们为什么要怪你？哎，你好。吴新言同志，我是庞海。啊，庞总长，你好，不好意思啊，上次的事情我替我弟弟再次向您道个歉。不必了，他电话多少？我这儿没有他联系方式。庞总长，事情那么严重吗？别跟他计较吧。我并没有计较，是关于案子，我要跟他对一下情况。你要跟他对案子？啊，那你等会儿，他在我旁边。找你的。我是吴楠，你说。好，时间来得及，辛苦了。好，我电话是，有情况随时打给我。那行，先这样啊。好。吴楠，老实交代。交代什么呀？你跟庞总长对案子？哎，讨论讨论呗。姐，我已经和庞总长和解了。还和解？人都被你气走了。
哎，小姑娘，你知道太峰巷怎么走吗？那边右转，第3个口就是太峰巷，有牌子的。好，谢谢。老板，可乐。3块。哎，小姑娘，你是新搬来的吗？我这几天怎么老是见到你啊？啊？啊？喂，庞叔。我啊，巧了。不好意思啊。没关系。小姑娘，你一个人吗？怎么也不说话？别一个人在外面跑，赶紧回家。你有事儿？果然啊，除了我姐，没人认得出我。你吴楠，你穿成这样干嘛？破案呗。破案？你这样做，你姐知道吗？赵队知道吗？他们当然不知道。你知不知道这样做有多危险？当然不危险，但我暂时不想解释为什么不危险。总之，你能别在这附近转悠。就算你开的是私家车，人家未必知道你的车牌号，但也肯定认识你的人。你影响到我了。我知道你在巡逻，你放不下心，你怕再出事。哎，你是个好警察。你那天给受害人家属打电话，我看到了。我女儿也走失过。哦，那只是个意外，但很快就找到了。但我特别理解他们的心情。与女儿关系缓和了吗？好多了。我找人详细打听了，也听说你最近的事。你确实是有本事，以前是我小看你了，但我还是会把情况告诉赵队和你姐，不可能让你再以这种方式查下去。大海捞针，毫无意义，且危险。并非大海捞针，你不理解我很正常。在我做汇报前，没人会理解我。有些异想天开了。我现在至少锁定了10几个疑似嫌疑人。谁？急什么？我抓他只有一次机会，这个凶手太重要，一旦抓错了，把真正的凶手惊走，离开本市，恐怕就再也找不到了。所以我还需要等一等。你唬我的吧？牛皮吹上天了，就是不想我举报你。喂，庞叔。这次只有3张照片，还有档案，你看一下。好。你，嘘。找到你了。谁？凶手。凶手？谁？看你又急。虽然我现在只有9成把握确定是他，但并非绝对。这世界上长得像的人是有很多的，更何况20多年的容貌变化会很大。我说了，我抓他只有一次机会，我需要抹掉任何不确定性。什么长得像？什么20年？唉，安了，他至少在8月16号再次作案前，他不会离开槟城。什么？8月16号还要再次作案？你怎么知道？唉。有支笔吗？有。来。你到底……嘘。
应该不是熟脸吧？嗯，有电脑吗？借我用用呗。有。啊。喂，庞叔，回来了没啊？再有几分钟，高铁进站。啊，那我把位置发你一下，你看一下。你找到他了吗？确定是他？嗯，过来吧。简直是无组织无纪律！那个什么孙猛，他人呢？我让他回家反省了。你们滨城这是在搞什么？这可是世纪悬案，添一个孩子的就能破案，还把人给打了。金宁省的电话都打到总部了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概念吗？行了，何市长在这儿，滨城的情况，事实没有调查清楚之前，还轮不到你在这儿说三道四。何市长、仇首长，滨城的问题，我相信你们一定不会徇私，该怎么处置就怎么处置。咱们还是继续开会，还是破案要紧呐。好，何市长，那我们周末还年轻，他不是冲你的。你们滨城这是在搞什么？别往心里去。喂，小南。孙叔，什么情况？皇家警察总署来人了，署长让我们先躲躲，避避风头，免得到时候碰了面下不来台。这么快就来了？我姐说不是还要几天吗？秘密过来的，之前没人知道，主要是515案一旦重启调查，是会影响太坏。他们先过来了解下情况，再讨论并案公开的事。什么？没，暂时还没设置，等他们开完会，不是庞总长，是他身边跟过来的那个，把事情捅上去了。我看啊，他未必是为了庞总长好，本来双方都有责任的事，他擅自把事情捅上去。孙队，算了，跟你说这些你也不懂，你有事吗？今天没见，想你孙叔了？地址？什么地址？小南这什么意思？这他也没说清楚啊。喂，魏所长，小南让我打给你们，带好装备过来会合。会合？什么会合？小南找到凶手了。什么？小南跟你在一起？他刚打车走，说要回去开个会，还说他要在车上整理材料，别打搅他，把我电脑都拿走了。关于被害人的人际关系，目前已经排查到。进。这么重要的会议，一点规矩都没有。能换我来讲吗？我已经找到凶手了。凶手找到了。小南，哪个案子的凶手？小南，你别。805浅湾海滩腐尸案以及515系列案的凶手潜逃20多年，前后共害15人，我找到了。荒唐，连受害人数都搞不清楚。你们滨城，哎，大家坐，大家坐啊。小南，何伯伯，不信我？这不是伯伯信不信你，而是今天的场合非常重要。如果你包含我的私人调查，没人能说清楚情况。小南呐，伯伯就问你一句话：是纯推断，还是有确凿的证据？有证据，万分确凿。魏所长，
魏所长，你要的设备已经准备好了。好。庞总长，庞总长，庞组长，什么情况？小南呢？小南回去开会了，具体情况他让我。大家好，我叫吴楠，下面就由我向大家讲解针对805浅湾海滩腐尸案及515系列案的分析推理过程以及结果。开始吧。请允许我先概述一下浅湾海滩腐尸案及515系列案的基本案情。陆总监，我记得当年你在海东省任职过，对吧？对。那你应该认识郭老大吧？认识，共事过，也是老交情了。他现在可是风生水起啊！今年年底位置恐怕要动一动，不是调任警察总署，就是海东警务的一把手了。何市长也跟他认识？不认识，不过他认识。他是郭老大的亲外甥，他家里4代人从警，可以说是警察世家。他爸妈6年前因公殉职，现在是他姐姐带的。而他天赋异禀，智商极高，可以说是天生的神探。看来老庞是有些冲动了，不过我还没亲自跟他聊过。没有谁对谁错，都是为了办案嘛。这小子的确是个好苗子，但所谓的天生的神探过誉了吧？515案当年我虽没参与过，但具体的办案过程我是清楚的。几千人破不了的案子，不过他小年纪在台上把案情分析得这么详细，却毫不怯场，已然是了不得了。看吧。以上便是515系列案以及805腐尸案的大致情况。下面我来说一下专案组方面的最新进展。大致情况就是这样，我现在也可以排除犯罪嫌疑人在店里的可能性。连续多日下午关店，嫌疑人就住在里面，我没敢靠得太近，防止嫌疑人突然下楼注意到咱们。好，那我来安排一下下面的行动。魏所长，你安排人先过去侦查一下，嫌疑人有没有在楼下布置监控？是。小沈，你才调过来没多久，犯罪嫌疑人就算下楼也不会认识你，你去。是。好。老孙，那边你去侦查一下。是。小吴，去那边侦查一下。好。我们有7个人，没问题了。小南还有什么安排吗？啊，小南说抓捕行动开始前他会联系我们。自案发后，赵叔从全市抽调警力，排查了罗珊珊失踪当天在相应时间段下出现在附近监控下的1375辆车，对非本人驾驶情况做了监控甄别。除了电话联络外，还走访调查394人，笔录509份，提取 DNA 生物信息116份，全都送往省府进行加急对比。另外，被害人的人际关系也排查了。小朋友，我不得不打断你一下，咱能别再重复了吗？你刚刚说的这些，我们刚刚开会的时候，楚局长已经详细讲解过了，我们也都清楚，你就不用再重复了。从你一进来就夸下海口，咱能直接说重点吗？想要说出问题，就得先说明问题本身。我跳着说，我怕你听不懂，你别打断我。你回到案子 ，OK。既然你们已经了解了案情进展，那我就换个角度。其实从一开始我就不认为凶手是驾车作案，也不认为是被害人某个亲属的蓄谋作案，也更不可能是某个学生、家长、教职人员作案。预谋作案的可能性极低。先说预谋案的可能性分为2种情况。第一种，凶手认识被害者，打算趁着放学混乱时将人拐走。第二种，凶手不认识被害者，打算趁着放学混乱时绑架非指定目标，刚好选中了被害人。然而结合凶手过往作案习惯以及6月30日当天下午的情况，无论是哪种情况都不成立。太绝对了吧？放学混乱是因为当天放暑假导致的，人多车多意味着人多眼杂，甚至发生了大拥堵。附近多个路口有交警现场指挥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认为无论是拐卖者也好，绑架勒索者也好，亦或者本案凶手，选择谋划当天作案的可能性极低，其风险过高。基于这一点，凶手驾车作案的可能性也极低。首先是大拥堵，短时间走不掉不说，他的作案行为很可能被某个行车记录仪拍下来。其次是现场路况，车是无法开进附近巷子的，如果想要离开现场，必然经过某个主路口监控。而凶手既然是515系列案的凶手，
那他就应该知道警方对他的侦查力度。凶手当年连续作案10多起，依旧逍遥法外。我必须假定他拥有极高的反侦查能力。我能想到的，他一定会想到，他不会给自己留下那么多的破绽。确实有点道理。那你又怎么确定凶手非其他同学家长或者教职人员呢？这未免太绝对了吧？因为凶手大胆。大胆？凶手处理尸体的方式是埋在浅湾海滩的岸边，那可不是什么荒郊野岭。凶手并未毁尸灭迹，甚至留下了自己的 DNA 生物样本，包括那颗烟头里。他等待着尸体被人发现，他在挑衅警方。而我刚刚说过，作为515系列案的凶手，他不可能不知道警察对他的调查力度。而随着时间推移，案子会闹大，会轰动全国，会有数以万计的人被做 DNA 对比，包括所有年龄合适、具备作案时间的男性家长以及教职人员。案子拖越久，调查力度越大，没有人能逃过，一如当年。所以，如果凶手是与被害人存在某种直接、间接关系的人，那他应该选择毁尸灭迹才对。可他没有，更不可能会被专案组拿到 DNA 样本。可我们偏偏找到了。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吧？照你的意思，检察组就不用再查了。排查了那么多人，在你的推理当中，竟然没有一点意义。我有说没有意义吗？有意义，甚至可以说非常重要。不是所有案子都在第一时间找到正确的调查方向。刑事侦查就是要在无数错误可能中寻找最接近真相的结果。小朋友，你连受害人有几个都记不清楚，还来教我刑事侦查？专案组近日来的大规模排查，为本案调查解决了很多问题，意外、巧合以及完全不可预知凶手的心理状态。意外也好，巧合也罢，他可能确实开车了，本没想作案，但这世界上总会有一些极小概率的事情，一系列无法预知的情况促成了最终结果。当机会就在眼前，他只需要一瞬间的心思摇摆。而凶手的心理状态，据我对凶手的心理侧写，他时隔20多年再次作案，极大可能是生活出现了巨大变故，家庭或事业使他再次走了极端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无法预知凶手是否出现了某种，比如说自毁倾向，或者说是变态。他想要跟警方玩一场游戏，比一比，在警方抓到他之前，他究竟还能再做几案。他是一个变态，他很可能会做出反逻辑的行为，所以我无论怎样推理都有可能是错的。而专案组的大规模排查帮我弥补了这部分。我没有错，那种极小概率的事情并没有发生。他没有开车，他与被害人没有直接间接关系，他依旧对陌生人随机作案。结合现场环境来看，他应该是步行，不像站在巷子口，刚好看见被害人突然有作案的想法，亦或者是被害人主动走入巷，比如想跟某个同学开个玩笑，躲在巷子，然后突然跳出来吓人一跳，刚好对巷子里的凶手看等等情况。而在案发的第4天，我看到了京城送来的515报案，大概翻了1天，我在其中找到了一个重大调查错误，或者说是新线。真是够了，错误？你就翻1天，就敢说当年的调查有重大错误？你是神仙吗？1天时间能翻1卡车的档案，简直是胡闹！表舅，就这么让一个孩子在台上胡言乱语，我看滨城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表舅，周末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工作的时候称职务。坐下。是。陆总监，他是远房亲戚。自从他给我当助理后，聊起了他的老家，发现我们祖上还有些关系。你说完了，我可以继续说了吗？小朋友，我倒是很想知道，当年几千人查了3年的档案都没有破案，你仅查了1天，能发现什么错误？而且还是严重错误。你好，警方办案，借用一下你家窗户。警官，对面是有坏人吗？嘘，大爷大娘，你们不用紧张，我们很快就会行动，把坏人抓走。好的。对面的房间只有嫌疑人1人，没有其他人活动迹象。
对面的房间只有嫌疑人1人。收到，继续盯着。到目前为止，没有什么发现。魏组长，环境比较复杂，我们得这样过去。综上所述，凶手疑似在长高。凶手在自己生日当天首次作案，且每年生日皆作案，互为佐证。凶手作案时是青少年的可能性极大。青少年，对。还有，按照他过往作案习惯，既然他今年已经再次开始作案，那么今年的马努阴历6月23，也就是3天后，他必然会再次作案。青少年，对呀，青少年。楚署长应该马上派人，哦不，总监，我立刻带人去金城，亲自调查学生档案和当年的户籍。不劳你费心了。你怎么不早说？这么重要的线索，前几天你已经发现了，为什么不及时汇报？而且凶手马上要再次作案，你故意隐瞒，这样是会耽误破案进度的。你怎么知道我没说啊？你蛔虫啊，天天跟着我。你在做出推论当天，我与庞总长便讨论过，他因此连夜回了京城调查。但实际上，这条线索可能有用，也可能没用，因为在那个时代，普遍存在一种情况。为了上学而改变年龄，也就是说，凶手过的是自己的真实生日，但其登记上未必是真年龄。一旦如此，这条线索很可能会断掉。可时间不等人，所以我不得不做2手准备。根据我的推理，结合专案组排查情况，我已经可以确认凶手大致的活动区域。我实地调查过周边监控，包括商店监控。在罗珊珊刚失踪时，辖区警所便走访调查过。而随着尸体被发现，进行了更大范围调查，却没有任何发现。以如今社会的监控密度，他竟能避开所有监控以及目击者，包括附近商店老板、店员、来往客人，他还是不行的。不同于广场、公园、景区等场所，监控设施很多年才会更新一次，而街道、居民区、商铺等监控会受到城市规划的影响、经营情况等影响，经常发生变动。可他完全避开了，这说明他长期在那附近活动，可能是工作原因，他有可能就住在那儿，或两者兼有。他对那儿熟得不能再熟了。而如图所示，我还真找到了2条能够完全避开所有监控以及大部分人的路线。路线有重合，姑且算2条吧。走的不是巷子，是背街。街区极为老旧，多年前就有拆迁传闻，很多人都搬走了，以至于非常冷清。但人再少，哪怕是巷子，长时间徘徊也很可能遇到路人。凶手绝不可能带被害人走太远，这说明他没有在赌，这更加证明了他就住在那儿，或者说是有了落脚点。考虑到6月30日放暑假，学校提前放学，时间与居民上下班买菜时间刚好错开，凶手应该知道在那个时间点很难在巷子里遇到人，所以他才敢突然决定作案。因此结合以上推论，在庞总长回去调查的这几天，我去那附近转了转，这也是我为什么穿成这样的原因。我必须要先声明一下，这部分是我的擅自行动，我并没有提前告知任何人。其次，没有危险。实际上，在最开始时，我确实有冒险的想法，但被阻止了。无论从法律还是道德上来讲，都不该是我去，这一点我很认可。但当我看过515档案后，我改变了主意。既然凶手如此追求仪式感，那么距离他生日太近的时间反而不会有所行动。我的目的是想让凶手注意到我，哪怕只是远远的看我一眼。我这副装扮本就很吸引人，哪怕就算是普通人都会多看我一眼。2个问题，你问。第一个，就算没有危险，那你又怎么保证凶手当天正好会下楼，而不是去其他地方？第二个，就算他看到了你，就像你说的，正常人都会多看你一眼，那你又怎么能认出真正的凶手呢？简直是荒谬。第一，专案组在主街那边排查，凶手大概率会关心进度，但他连挑衅警方的事情都做得出来，我不觉得他会躲出去。而且从被害人尸检报告上看，
检测到酒精成分，应该是被害前曾被灌过酒，这是515系列案从未出现过的情况。这说明最近他开始喝酒了，或许是近些年的习惯。再考虑到他是遭遇变故才再次开始作案，他甚至已经开始酗酒，而与尸体一同被发现的还有一颗烟头，这说明他既抽烟又喝酒。他总要下楼买吧？刑事侦查不试试怎么知道？更不要说这种极大的可能性。第二，我能记得看到过的任何事、任何人、任何细节。如果一个人频繁多次的看我，哪怕相隔多日，我都会记得。这是我的个人能力，我并不需要向你证明。牛皮吹上天了吗？时间差不多了，那我就加快讲一下。在今天上午，我再次收到了庞总长发来的调查档案，这次一共有3份，其中这一份。这个人就是凶手。凶手？他就是凶手？他是凶手？在京城附近周边地区，同年同月同日生的人有很多，但庞总长的调查是仔细的，在他那一步就为我排除了许多。虽然有的人年龄与生日符合，但长期在其他城市活动，不论是手机号还是信用卡都可以证明其近些年并不住在槟城。还有的上大学的、开公司的、早亡的等等。排除很多后，他前后一共给我发来了8份档案，每一份都有问题。比如这一份，卓磊，男，1986年公历7月29日，阴历6月23，曾就读于京城高级学院。2004年5月26日，因故退学。当年18岁，正在上高3，距离毕业考试只剩下1个月。而他的身份信息到2008年初后再也没有使用过，手机被停机收回，没有购票记录，也没有办理过银行卡。我认为凶手是舍弃了自己过去的身份，通过了一些非法手段获取了新的身份。等等，好烦呀！你刚说这8份档案都有重大嫌疑，那你怎么确认那他就是凶手呢？那你记不记得我才说过？我记得，这是我根据凶手18岁时模拟画出来他如今的相貌，这能让我更好的回忆。考虑到被害人的体重、凶手挖坑埋尸等情况，他身体应该不错，不会太胖。我画的稍微有些发福，也能更好的看出来符合中年人的面部情况。而这个人我曾见过。4天前下午3点半左右，3道巷，我在将瓶子递给环卫工时，他从巷子尽头T字路口经过，身穿灰色上衣、绿色长裤，正在打电话，曾看向我。还有3天前10点17分左右，他正在九干街正恒五金店门前正在抽烟，并看向我。还有今天上午南道街街角的炸鸡店，我才吃完饭出门，他与我擦肩而过，撞了我一下。另外他还有一辆车曾停在五金店门前，以及出现在了炸鸡店附近路边，但我不觉得他第3次是跟踪我，不然早被我发现，应该就是又遇上了，他注意到了我。至于他为什么撞了我一下，我很难揣测他的变态心理。你这是在讲故事吧？这些可都是你的个人记忆，你只是记得，那证据呢？想要证据是吧？我满足你。我根据凶手的车牌号以及五金店牌匾上的电话号码做了对比调查，车主与店主是同一人，这是他如今的户籍信息，名叫丁瑞鹏。通过网络追踪，我找到他的社交媒体账号等信息。我虽然坚信我的记忆，他现在的户籍照片与我画的极其相似，巧合的可能性微乎其微，但抓他只有1次机会。我还需要更确凿的证据，比如这个，这是他去年7月28日的社交动态，却不是他如今证件上的生日时间，而是马努阴历6月23。他依旧在过自己的真实生日，并一定对亲朋撒过谎，编造了日期与证件不符的原因。就比如说，当年为了上学而改了年龄，桌子上有2只碗。根据户籍信息，他3年前就已经离了婚，前妻已经离开本市，2人无子女。而从他3年前更新的动态来看，这个给他做饭、陪他吃饭名叫小玉的女人，就是他3年前的出轨对象。而今年的5月17日，他发了这样一条动态，2人必定闹掰了。虽然无法知道具体发生多大矛盾，但这不重要。
仅从容貌、生日、近期变故等等情况来看，我不相信还有任何巧合成分，他就是凶手。而让我更加吃惊的，凶手的变态程度竟然超乎我的想象，他竟然在网络上留下了他作案的直接证据。在今天上午，我在查看凶手关注列表时，发现了一个账号位数极少、注册于0几年的老账号，名为 X。我点进去看了看，注册于03年，停止更新于07年，更新内容也不多，一共10几条。而凶手现在的账号注册于09年，他为什么要关注一个早就不再更新动态的僵尸账号？这是一部分人的习惯。当一个人持有多个同平台账号时，为了怕忘记老账号以及小号的登录信息，所以选择自己关注自己。而我当时便认为，这个账号就是他当时学生时代的号。我通过了一些技术手段登录上了这个账号，在里面找到了一个隐藏的私密相册，包括他今年6月初上传的罗珊珊在内，一共14名被害人被害过程的照片，被害人一共15个。2004年第一案的被害人照片并不在其中，这应当是他首次作案时还没有具备拍照功能的手机和相机，第一次是在极端情绪下作案，而之后他特意去购买有拍照功能的手机相机，为第2案做了准备。那还等什么？现在就要抓住他！陆总监，我现在就带人去。不必了。专案组已经在行动，滨城刑侦总队刑警吴新言，重案1组组长、副总队长孙猛，滨城三龙警所所长魏庆年，金宁省警视厅副总长庞海，以及多名三龙警所警员已将嫌疑人住所包围，即将采取抓捕行动。我是吴楠，听得到吗？听得到。赵叔。我是赵成龙，收到请回复。收到。现场情况如何？已经勘察周边地形，并且向社区了解过他的近期情况，封锁了2个路口，对嫌疑人房间进行了隔窗侦查。目前只观察到嫌疑人1个，未发现其他人员存在，无法确定嫌疑人是否持有武器。随时可以开始抓捕行动。行动。是。你们在滨城都是熟脸，我来敲门。谁啊？水务公司，之前给你打过电话，换智能水表的。来了。你好，麻烦开下门。别跑！小吴，这边。还跑吗？想死的都给我滚开！为什么要跑？为什么要跑？说，你是不是认识我？庞海、徐作泽、周勇、江德、叶桂兰，20多年了，你们还没有放弃找我？这些名字是？这是515系列案的骨干刑警，
在515专案组结束调查后，从各地抽调来的精英离开，京城方面却从未放弃过。每隔几年都试图重启案件，包括私人调查、追凶20年，他们从未放弃过。报告队长，抓捕任务成功。收队。那么时间啊，那可是整整20年啊！哎呀，精彩，太精彩了！天才啊，真是天才呀！厉害！太棒了！报告队长，抓捕任务成功。收队。姐，翻窗姿势要帅，都看着呢。为什么要跑？为什么要跑？喂，姐，怎么了？你知道我会翻窗？推算的呗。别跑！你动作最快，身手最好。你知道庞总长会去敲门？他有执念。你勘察过地形？没特意再去看，这几天在附近转，所有的地形建筑我都记得。所以你提前推算出庞总长会主动提出去敲门，推算出嫌疑人会因为认出他翻窗逃跑，也推算出我会翻窗追他，让你孙叔在路口等他。是啊，姐，你弟我厉害吧？小南，怎么了，姐？你忽然间让我觉得很害怕。害怕？怕什么？放心吧，姐，只要有你在，我永远都会是个好孩子。我是世界之王，世界之王，世界之王。哼。DNA 比对结果还有1天就出来了，哪怕是零口供，也够枪毙你几10次了。交代吧，为什么？时隔20年，你又带走了一个无辜的生命。我那天心情不好，他把我的钱全都卷走了呀！张玉那个贱人，我为了他离婚，他就迟迟不肯嫁给我。这么多年，他花钱大手大脚的，他还骗我说什么买房，他跑了呀！你他妈就因为这样杀人啊？小吴，别冲动，为这种人犯错不值得。他是人吗？他是个人渣，是个变态，他不配！别打我，别打我，我交代，我跟什么都交代。凭什么？我又做错了什么？他们根本都不要我。那个贱人，他宁可把钱给那个野种花，都不愿意给我交住院费。他说看见我就觉得我恶心，看见我像看见了个狗东西一样，他想吐，他后悔把我给生下来。所以呢，就是因为你父母对你不好。从小你父亲对你频繁的家暴，甚至在你毕业考试前1个月把你打得住了院，让你被迫退了学。你母亲也更偏爱她出轨生下的那个女儿，也就是你同母异父的妹妹。你感觉不公平，两人还在你住院的时候，因为医疗费过高大吵了一架，双双抛弃了你，把你留在医院里自己等死。对，对，我感觉糟糕透了。我越想越觉得，那这是你伤及无辜的理由吗？你根本就不知道，我活在地狱里，他们把我当狗一样看待。我活在地狱里，地狱里，地狱里。你要是真活在地狱里，你就不会遇见一个好的医生，为你付了所有的医药费，出院的时候还给了你一笔钱，对不对？是你说的吧？啊，是你刚才说的吧？是，你选择了记住所有不好的回忆。你却忘了这个世界对你的好，
你明明已经逃离了那个糟糕的家庭，你可以重启自己的人生。你往前看，你呢？你选择了伤害无辜的人。丁瑞鹏，你他妈还是人吗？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。第一案后，为何还要做第二案？紧跟着后面所有的案子，把具体情况说一下。为何？为什么？愉快呀，非常愉快，这种感觉我从来都没有过。世纪悬案告破，血魔再现，515系列案真凶再作案，滨城警署急速破案。哎，那个吴警官，怎么了？说起来，我应该叫你一声学姐呢。咱俩一个高中的，我比你小2届。是要我电话号码是吧？小南跟我说了。不是，我不是要你电话。吴警官，你看能不能把南哥电话给我？啊？我问他要了，他嫌我烦没给我。你自己不也是警察吗？想要他电话号码，去警务系统查不就知道了？哎呀，我查过了，他很奇怪，系统里的关于他的联系方式都被删除了，所以他很神秘。不必了，他电话是多少？给我一下，我在系统里没找到他的联系方式。吴楠，听说你还帮了女孩子，超可爱的。对呀，带上嘛，带上我们看看，我们都没有看到，带上姐姐拍张照好不好？吴楠，你给我老实交代啊！我又咋了？你的电话号码为什么警务系统查不到？你是不是又黑进去了？别跑！我保证不打死你！别跑！舅舅又来电话了，希望我们能过去。爸妈，你们放心吧，小南他现在很聪明，而且他已经答应我，将来一定会成为一名警察。他虽然平时很调皮，但他很优秀，他未来一定会成为一名神探。